风拂荷塘，自留一抹清香。大家好，欢迎来到河上清风。吃完饭，诸葛南陈让人搬走了衣皂、沐浴露和洗发水。随后，公社带大安和小安，还有诸葛两兄弟一起去了田嫣嫣。景嫣仍旧穿着男装，带着一身女装的景荣出了门。姐，咱们去哪里？去宰猪场。景嫣说着，牵着景荣的手朝宰猪场走。一路上收到各异的目光，有羡慕，有嫉妒，有不惜，有不满等等目光望着景嫣和景荣两人交握的手。景荣抵不住异样的目光，几次想抽回自己的手，都被景嫣握得紧紧的。姐，景荣脸红如煮熟的虾子，羞答答道：“你放开我的手吧，他真受不了。若这些人再盯着他瞧，他会羞愤死的。”景荣甚至暗暗下定决心，以后出门一定带上大安和小安，把景荣的窘迫看在眼里。景嫣不怒反笑，眼睛都是长在别人身上的。你不想让人说，别人就不说吗？就像周慧，你以为他会轻易认输吗？不可能。特别是他那个爹周易，看我一眼，那目光就像看死人一样。到现在想起来，我都感到后怕。景荣只想从此以后离他们父女两人远些，再远些，最好不要打交道。景嫣停止，用另一只手安抚地拍拍景荣的肩膀：“别怕，有我在呢，说不定这会那周慧父女正憋着坏呢。”他心想着，害怕景荣担心。景嫣就没把这话说出来。两人穿过大街，路过如意坊时，看到如意坊门口聚集了许多举着瓶子的人。景嫣定情一定，大多数是年轻的妇人，也有男人和小孩。听见他们吵吵嚷嚷的，景嫣姐妹两人加快了脚步。就是他给你的配方。如意坊2楼，一位黑着脸的年轻人冷眼盯着景嫣和景荣两人走过的身影，一字一顿问：“是的。”一名戴着面纱的女子，目光像毒蛇般阴冷而又愤恨地盯着景嫣两姐妹的背影。若她的目光有如实质，恐怕现在景嫣和景荣后背上已是千疮百孔，害我损失千万。现在门外来退货的人比比皆是，你们一家人是怎样办事的？不是说万无一失吗？东家，景嫣那丫头向来狡猾如狐，我们被她骗也是没有想到的。这面纱的少女声音像是淬了毒，恨不得立刻上去撕了景嫣。想到爹娘哥哥大嫂侄子他们都还在牢里等着他去救，吴秀英心里像着了火，已经烧上了眉毛。没错，这少女就是被如意坊的人抓来的吴秀英。没想到年轻人猛地一拍墙壁，墙壁上立刻裂出一条细缝。吴秀英吓得一缩脖子，快速后退2步，感觉那裂开的墙壁就是自己，都是脸上起红疹子。说话间，黑脸年轻人一把扯掉吴秀英脸上的面纱。啊！顿时吴秀英布满红点的脸出现在年轻人的面前。吴秀英双手掩面，吓得尖叫一声，恨不得立马昏死过去。这年轻人长得那么帅气，比吴晓峰差不了多少，可是怎么不知道对他怜香惜玉些？好歹她是女孩子啊！吴秀英含着水雾的双眼，委屈巴巴地看着自己的脚尖。年轻人看也不看他，转身朝房门口走。吴秀英连忙跟上去，追问：“你去哪？你就留在这里休息。”那人留下这句，就出了房门。吴秀英关上门，看到桌上摆着精致的点头，顿时她心里也不那么难受了，还是先填饱肚子要紧。这边景嫣和景荣两人左弯右拐，走过4条街，总算找到了宰猪场。姐，这里气味太大。景荣站在屠宰场大门眼，有些不愿意进去。景嫣望一眼场面忙碌而又脏乱的场面，点点头算是答应了。那你在这里等我一会儿，千万别走开。景嫣再三叮嘱景荣，便快步走到一位清洗白猪毛的妇人身边。大姐，这猪毛买些给我吧。景嫣指着她洗好放在一边的木盆里白猪毛。妇人抬头看景嫣一眼，紧接着报出一个数：5文1斤，给我1斤。景嫣付了铜板，提着装猪毛的小袋子，
走出来，却没看到景荣的人。景荣，景荣，景嫣站在屠宰场大门口，左右张望，依然没看到人。景嫣赶紧跑到离屠宰门口最近的扫地老人那里打听：“老伯，你看到站在门口的姑娘了吗？”没想到那老人没理他，依然低着头，拿着扫把扫地。景嫣又加大声音再问一遍，老人还是没反应。景嫣急得快哭了，转身跑出屠宰场，望着2条分岔路口，不知该往哪一条路追。那就按老规矩，听天意吧。景嫣从随身包包里摸出一个铜板，握在手里，默默念道：“正就如意方，反就美人方。”话落，他拿着铜板朝天上一抛，下一刻就见铜板坠落，在地上打好几个滚，朝一边笔直滚下去。见状，景嫣紧紧追上去。片刻后，铜板在墙角边打个转，就停了下来。景嫣欢喜不已，连忙蹲下身，伸手去捡。突然，景嫣眼前一黑，紧接着后脖子一疼，人就失去了意识。再醒来，就发现自己和景荣被关在一个小屋子里。“姐，你醒了。”景荣赶紧起身倒一杯茶给景嫣。景嫣接过，伸手揉揉发痛的后脖子，痛些好些后，方抬头环视一圈屋里的装置，有床有桌，桌上还摆着茶几和糕点。可惜窗户关了，不用看，景嫣也知道被人从外面盯死了。“景荣，你一直是醒的。”景嫣喝完茶，起身走到房门口，贴着耳朵听外面的动静。听了一会儿，什么声音都没有听到。景嫣失望回到桌边坐下，景荣也给自己倒了一杯茶，先拿在嘴里喝了一口，这才抬眸看景嫣：“姐，我是被他们装在袋子里扛来的。听到他们中有一人跟一个女人说，就把我们卖给他了。该不会把我们卖到妓院了吧？”景嫣脑中灵光一闪，脱口而出道：“看来姑娘挺聪明的。”随着景嫣话落，房门被人从外面推开了。紧接着，一位打扮得花枝招展的胖女人带着4个壮汉，气势汹汹走进房来。“你们是？”景嫣伸手握住景荣发颤的手，面不改色问。胖女人朝她身后的一男人递个眼色，那男人立刻从怀里拿出2张纸，唰地展开，再恭敬递到胖女人面前。胖女人涂着鲜红的纸扣的手，捏着气纸在景嫣和景荣面前一飘而过。景嫣根本没当一回事，明眸流转，笑靥如花。“所以呢，姐？”景荣神色紧张地拉景嫣的手。景嫣扭头回他一个放心的笑容，又转回头看着胖女人道：“你想怎么做？大家都是聪明人，怡红院的人都称我宝妈妈。”宝妈妈走到桌边的凳子上坐下，给她自己倒了一茶水，拿在手里，鲜红的指甲配着白细瓷杯，格外醒目。“我们怡红院不养闲人，既然姑娘懂礼，那我们就开门见山。今晚我们怡红院会来2位贵客。”“不行！”宝妈妈的话还没说完，景荣却急了：“我们是清白人家的姑娘，不陪客。”宝妈妈脸上笑容陡然一收，双目露出厉色：“进了我怡红院，休想再出去。”“宝妈妈，我妹妹小，不懂事，你多担待些。你想我们做什么呢？”除了陪客人喝酒外，景嫣心里想着办法，面上却笑吟吟的，一点也看不出是13岁的小姑娘，还是姐姐懂事。这样的人，我喜欢也欣赏。宝妈妈胖脸重新扬起笑容，她精明的眸子左右扫视景嫣和景荣2人，看了好一会儿，猛地放下手中的茶杯，高兴抚掌：“姐妹2个长得眉眼如画，待我仔细教导，日后定是怡红院的头牌。去你他妈的头牌！”景嫣暗骂一句。宝妈妈突然打个喷嚏，用着带着浓烈香味的丝帕紧紧捂住口鼻，顿了一顿，又接着笑着：“想必是有大人悟道，你们今晚先给客人跳舞，跳得好，我会有赏。陪客人跳舞。”景荣当场石化，宝妈妈鲜红的嘴唇一撇，讥讽一笑：“难道你想陪客人睡？坐。”“嗯。”景嫣及时捂住了景荣的嘴，并警告性地瞪他一眼，扭头看着宝妈妈讨好的笑：“跳舞我在行，
我会说服我妹妹的。三人说好，宝妈妈便扭着水蛇腰，带着四壮男出了门。砰的一声巨响，房门关上了，且落了锁。听到脚步声渐渐远去，景荣心急如焚。姐，怎么办？我们怎么逃出去？看到景嫣老神在在地坐着，景荣不明白她为什么那么镇定，一点也不着急。姐，你想到好办法了？景嫣摇头。啊！景荣一脸懵逼。你没想到办法？那你怎么一点也不担心？他的心都快跳出喉咙口了。姐姐还像在家一样安静。景嫣挑眉看上蹿下跳的景荣，你想到办法了？姐，别开玩笑了，你都没想出办法，那我更想不到办法了。放心，我们暂时是安全的。景嫣喝完茶杯里的水，景荣诧异地盯着景嫣，看了片刻，欢喜问：姐，你怎么那么肯定？你是不是知道是谁请人绑架我们的？不是周慧就是如意坊的人。那我们今晚就要跳舞，你还说咱们是安全的。景荣一脸的不相信，他现在只想回一品香，吃好吃的，睡软绵绵的大床。景嫣转动手中的茶杯，看了片刻，方抬眸看着担忧的景荣，语气坚定而又肯定：如意坊那边现在乱成一锅粥，我们在这里，他们根本无暇顾及。而美人坊刚好可以推出医皂、沐浴露和洗发水，正好把这段时间的损失补回来。姐，那我们谁来救？景荣现在只关心这个问题。景嫣放下茶杯，单手托腮，转了转明眸，一脸沉思道：随机应变吧。说完，景嫣教景荣唱黄梅戏《天仙配》。姐，你怎么会唱戏？一曲下来，景荣累得满头大汗，景嫣却像没事人一样，脸不红气不喘。我听过一次，觉得好听，就记在心里了。景嫣笑眯眯说着，她才不会告诉景荣，这是她前世看的戏曲，然后学会了。景荣接受了她的解释，又问：姐，我们清唱吗？谁个伴奏？没人才好办事。景嫣想清楚了，反正宝妈妈他们没在她和景荣的脉生气，只要有机会，她就找机会逃跑。万一逃不掉，那就用蛮力把怡红院给剁了。打定主意，景嫣认真教起景荣唱《天仙配》。两人练得正忘我时，宝妈妈又带着4个打扮的浓妆艳抹、花枝招展的女人，为首的女人走进房里，先点燃一支锡烛，紧接着宝妈妈带着其他3人走进来。你们这是在练什么？宝妈妈笑得像朵盛开的春花，她没想到景嫣两姐妹如此识相，自动自发练舞，完会不用她担心，她喜欢这样识时务又自觉的女人。景荣练得腰酸脚痛，见宝妈妈又带着人来了，便气鼓鼓地往一边的凳子上一坐，背对着他们。景嫣走上前，熟络打招呼：宝妈妈，可是送胭脂水粉过来，真是个聪明的丫头。宝妈妈笑出了双下巴，胖手一挥，身后立刻有人捧着红色的长方形的盒子走到桌边，把盒子放在桌上面。景嫣朝那人感激一笑，便当着宝妈妈的面打开了刻着连理枝的盒子，见里面全是些化妆用的罗子带、胭脂等，还有2套简单的首饰。景嫣淡淡扫视一眼，又啪地合上了盒盖。宝妈妈和4女人惊讶：你这些不怎样。景嫣抬眸，平静地凝视着薄怒的宝妈妈：你懂化妆，口气倒不小。略懂一些。你可知道，我带来的春花、秋月、夏荷、冬梅4人是怡红院最会化妆的，你居然大言不惭说这些化妆品不怎么样。宝妈妈神色不悦地看着景嫣，想从她眼睛里读出妥协。然而两人对峙半晌，还是宝妈妈先认输了。景嫣提笔给宝妈妈身后的4人写了一张单子，4人惊诧，拿起一看，顿时气得花容失色，恼羞成怒瞪景嫣。其中一人气急败坏，指着景嫣：岂有此理！你一个新来的，竟敢说我肤色暗沉，毛孔粗大，你敢卸个妆吗？敢，有什么不敢？那人刚开始底气十足，紧接着声音突然小了下去。宝妈妈审视地看着景嫣，见她一副成竹在胸的模样，遂走上前，握住景嫣的手，
笑得脸上的肥肉都轻颤了起来。姑娘，你可有办法解决？有。景嫣点头如捣蒜。那你告诉我们呗。四个女人不约而同往前一步，情不自禁围着景嫣盯问方法。景嫣借坡下驴，给四人推荐了美人方的止痒防虫花露水及保湿4件套。美人方，宝妈妈5人异口同声，看鬼一样看着景嫣。是啊，女人要爱自己，所以要对自己好些，把自己养得水润润的，皮肤吹弹可破。你们想象一下那场景，是不是很自信，很有魅力？没错，春花秋月冬梅夏和4人陷入景嫣的甜言烟语中。还没回过神，这边宝妈妈已猛地扶掌。姑娘，你说的天花乱坠，不要把我们当没见过世面的。这一击掌，春花秋月等人瞬间回神，都一脸怀疑而又期盼地看着景嫣。众目睽睽下，景嫣又提笔写出4张中药面膜配方，放下毛笔，吹干墨汁，方递到宝妈妈面前。提亮肤色，紧致皮肤，消除毛孔。宝妈妈迟疑地念出声来。景嫣拍拍手，又分享自己前世的化妆的秘诀。你们化妆前先敷1张保湿面膜，这样上妆，妆容很自然，又不花妆。面膜是什么鬼？4女之一问。景嫣一怔，很快明白过来，便让宝妈妈让人去拿5个鸡蛋和2个碗来，还有1瓶蜂烟，又让宝妈妈吩咐人搬来5张竹编躺椅。景嫣先让5人卸妆，5人半信半疑，又抵挡不住淡青蜂烟面膜的诱惑。景嫣趁5人卸妆的空当，把淡青蜂烟搅拌成粘稠糊状。宝妈妈5人按景嫣吩咐，分别躺在躺椅上，睁着眼睛，一脸期待地望着景嫣手里的菜碗。都闭上眼睛，我先说明一下，做面膜要放轻松，什么事都不要想，这样静静躺15分钟，去黑头、收缩毛孔效果最好。不是紧致皮肤吗？当然可以，蜂烟就是滋润和紧致皮肤的。景嫣示意景荣过来帮忙端碗。景荣诧异过来，一把捧住碗，眼巴巴看着景嫣伸手挖碗里的东西，均匀抹到宝妈妈脸上。紧接着下一个，景荣兴致勃勃跟上，一连5人全敷上的淡青面膜。景嫣看到碗里还剩下一些，心想着丢了也可惜，便让景荣先洗净脸，仰躺在床上。就这样，景荣也敷上了淡青面敷，放轻松。大家想象自己在一片花海中愉快地玩耍，千万不要做小动作，这样脸上就会留下皱纹。景嫣洗干净碗和自己的手，慢悠悠走到5人身边，检看美人的状态。这边景嫣忙着给宝妈妈等人敷面膜，另一边大安和小安、公社、诸葛南辰为找他们已经把一品箱翻遍了。姐姐说今天去屠宰场买猪毛做牙刷。小安想起景嫣说过的话，身边的大安紧跟着点头。他们才出去一趟回来，大姐和二姐就不见了。想到4人路过如意坊时，看到如意坊大门口聚集那么多要退货，吵着要他们负责看红疹的人，小安就把脑袋紧紧埋进公社的脖梗里，不敢去看。那场面要多激烈就有多激烈。现在回想起来，小安都有些害怕。大安仿佛知道小安的害怕，走到他身边，紧紧握住小安的手，目光宠溺，声音温和：“弟弟别怕，哥哥在。哥，你说大姐和二姐会去哪里？”大安想了想，决定跟公社他们一起去屠宰场看看。4人向路人打听到屠宰场地，急步赶过去，凑巧看到一妇人正整理地上的白猪毛。公社抱着小安走过去一打听，那姑娘来过，不过很早就走了。她还在我这里买了1斤白猪毛。妇人仔细回忆景嫣当时买猪毛的情景。大婶，那你有看到她去哪里了吗？大安心里惴惴，眉毛都锁在了一起。大姐一个人，那么二姐呢？没有和大姐一起吗？二姐又去哪里了？真是急死她了。我好像有听到那姑娘喊妹妹，然后就不知道了。4人见问不出有用的线索，便转身往屠宰场大门口走。
快走到大门口时，妇人焦急的声音从背后传了过来：“多谢。”公社抱着小安转身，冷冷吐出2个字：“走。”去周宅。诸葛南辰面无表情道：“周宅主卧里。”周易闭着眼睛，安静地仰卧在床上，额头上搭着湿巾。一边的周慧神色紧张，双手交握，不停地在房中来回踱步。怎么还没回来？是失手了，还是办好了？想到白天在一品香里受的气，周慧的脸色陡然狰狞的可怕。这时，周府管家站在房门口，探头探脑朝房里望一眼，见周易还睡着，便轻手轻脚走进来。怎样？周慧一把拉住周管家的衣袖，压住颤音急问。周管家低垂着头，不敢去看周慧的眼睛。周慧耐着性子等了片刻，没听到他的回答，他陡然拔高声音厉喝：“办砸了！一群饭桶！小姐，我们的人赶去屠宰场时，刚好撞见一群人劫走了景嫣和景荣，是吗？”周慧闻言，这才高兴：“太好了！那你们……”可周慧后面的话还没来得及说完，便突然听到从床上传来周易的咳嗽声：“爹，你醒了！”周慧喜出望外，她快步奔到床边，喜形于色看着已睁开眼睛的周易：“老爷，你醒了！”周管家赶紧抬手抹抹额头冒出来的冷汗，3步并2步走过去：“你们刚才的。”周易看看床边乖巧的女儿，又看看眼神慌乱的管家，默了一瞬，他疲惫地闭了闭眼，又蓦地睁开。正在这时，门外有小厮通禀：“老爷、小姐，表公子带着朋友来访。姨父，我想问表妹几个问题。”周宅客厅，诸葛南辰面无表情，声音结了冰。主位的周易拢在衣袖里的手下意识握紧。公社和大安、小安3人紧紧注视着周易的面部表情。周易紧绷着脸，压抑心里的熊熊怒火，用尽量平静的声音道：“南辰，你问吧。”话落，他转眸看向一边幸灾乐祸的周慧：“表妹，景姑娘失踪，是不是你让人做的？”诸葛南辰是用肯定句问的。周慧挑眉，得意一笑，竟大方承认了：“我有找人去教训他们。”什么？大安和小安、公社3人闻言色变，公社更是一掌拍在圆桌上，圆桌应声4分5裂。他及时抱住小安，空手拉大安后退，方没被茶水溅湿。坏女人，快说，你把我大姐和2姐弄去哪里了？小安挣扎下地，小炮仗一样跑到周慧身边，拳头像雨点般往周慧身上招呼，还时不时补上一脚：“臭小子，你找死！”刚被茶水测湿漂亮衣服，周慧心里正憋着一股浊气，没想到一个5岁小孩子也敢对她拳打脚踢，真当她好欺负。周慧脸上笑容陡然一收，露出狰狞的面孔，气愤地扬起手来，眼看他的巴掌就要落到小安脸上，大安急出一身冷汗：“不要！”紧接着，他小跑过去，一把把小安护在自己的怀里，他自己紧紧地闭上了眼睛。大安神色紧张地等了半晌，脸上还是没感觉到痛。难道周慧改变主意不打他了？刚才他明明感受到掌风了，就差那么一点点，巴掌就要打到他脸上了，为什么感觉不到痛呢？大安不安想，怀里的小安笑嘻嘻地捂住嘴，抬眸看着被公社捏住的细竹笋似的手，放手。周慧满脸涨红，杏目怒瞪着眼神如霜的公社：“大安，没事了。”公社低头，眼神蓦地变温柔，惊得一旁的诸葛南辰都要怀疑这是不是真的公社。大安听到公社的话，紧悬的心一下松弛下来，他骤然睁开眼睛，撞上公社温和的笑颜。大安感到莫名温暖，大家有话好好话，都别动气。气压低沉时，周易当起了和事佬。诸葛南辰压下震惊，跟着放软了语气：“表妹，景姑娘和她妹妹2个姑娘家到现在还没回来，你看，外面天都黑了，我们担心他们遇到事。若是你知道，请你一定要说出来。表哥，换做以前，
你从来不屑跟我多说一句话。今天太阳打西边出来了吗？周慧唇边扬起一抹冷笑。诸葛南辰讪讪摸了摸自己的鼻子，周易的声音适时响起来：“慧儿，不可胡闹。若是你知道些什么，尽快说出来。”大安和小安，公社三人听罢，不约而同看向了周慧。抱歉，是我太冲动。不等周慧看过来，公社松开了捏他的手。周慧冷嗤一声：“我偏不告诉你们，叫你们嚣张，叫你们欺负我，我就不告诉你们。”周慧后退一步，双手环胸，居高临下地看着公社四人。我知道。这时，一直站在角落里当隐形人的周管家弱弱举起了手。我们的人赶到时，已经有一伙人扛着2个大袋子走了。我们的人一路尾随，就跟到了怡红院后门口。公社四人听到这里，猛地转身，狂风般刮出了周宅。公大哥，我也要去怡红院。一品香包房里，大安和小安强烈要求公社和诸葛南辰2人留下出去办事。刚刚回来的冷妻照看大安和小安，便出了一品香。这边宝妈妈5人加上景荣，洗去面膜，顿时感觉脸上的清爽多了，黑头也少了，毛孔也小了，最重要的是脸蛋嫩嫩滑滑的，像剥了壳的鸡蛋一样。宝妈妈5人对镜，看得爱不释手，都舍不得化妆。景嫣朝5人神秘兮兮一笑：“相信我不？”5人点头如打鼓。那好，让我给你们化妆。你还会化妆？宝妈妈感觉自己捡到了一个大宝贝，涂涂抹抹一时后，5人加上景荣6人，面容焕然一新。看着镜中陌生而又有些熟悉的自己，6人都不敢相信，这铜镜中貌美如花的女人，居然是自己。姐，你怎么做到的？这太惊艳了！景荣兴奋而又激动地望着镜中的清水出芙蓉般的自己，都不敢相信自己会那么好看，这简直就跟做梦一样。宝妈妈迫不及待拉开景荣，她一屁股坐在梳妆台前，怔怔望着铜镜中手起来年轻10岁的陌生而又熟悉的自己，眼睛里竟涌起了泪花。你们快来看，宝妈妈是不是年轻了10几岁？随着景嫣话音落，其他5人连忙点头，太神奇了。宝妈妈双手托腮，望镜自叹，欣喜过后，她冷静下来，笑看景嫣：“姑娘，你不会无缘无故帮我们？你说你有什么要求？我若能做到，帮你完成。”宝妈妈从来不相信别人天上会掉馅饼，偏偏还砸中了她的怡红院。景嫣弯唇一笑，顿时满屋生辉。她轻轻掀了掀嘴唇：“我准备有青阳城开个甜言烟语面膜馆，主要负责帮人调制面膜、护理皮肤、改善皮肤等等。姑娘好志气。”宝妈妈眼中金光一闪，然而她什么都没说，只朝她带来的4人看一眼。4人默契对视一眼，就自动退了出去。等了片刻，确定4人走远了，宝妈妈方起身看着景嫣的双眼，真诚道：“送你们来的人交代了，不准你们离开怡红院。那人背景太强大，是我小小怡红院惹不起的。”景嫣诧异，怡红院的宝妈妈突然这么好说话，是有所求，还是在套我的话？心里想着，她面上笑吟吟的。见景嫣没有接话，宝妈妈又自顾说着：“我也是好人家的女儿，只因爹爹好赌成性，逼死了我娘，把我卖到了怡红院。”说到这里，宝妈妈看景嫣一眼：“你想说什么？”景嫣确定宝妈妈有所求，直接问了出来。宝妈妈的脸瞬间笑成了菊花：“姑娘，我还有一私生女，寄养在乡下的远房亲戚家，你能教她手技吗？我有什么好处？”景嫣一针见血问。宝妈妈咬咬牙，一脸的为难。沉默半晌后，她终于爆出了“如意坊”3个字：“多谢。”景嫣现在多了一个目标，干掉如意坊东家。宝妈妈没听到自己想听的答案，顿时有些急了：“那我女儿，放心，你托人到乡下接她到田嫣嫣，田嫣嫣也是你的。”宝妈妈瞳孔骤然放大，一副见鬼的表情。景荣总算逮到机会插话了：“我姐可聪明了，她会的东西很多，
刚才姐姐还教我跳舞了呢。声音里是与有荣焉的骄傲。宝妈妈再次抚掌：“你姐真是个人才。”那是景荣附和。景嫣看到景荣得意洋洋的小模样，无奈而又宠溺一笑。还好妹妹没受到环境影响而感到害怕，这点是她一直担心的。现在看来，她只需要想办法离开怡红院就好。宝妈妈，今晚的歌舞照常进行。景嫣心里已经有了计划，但念在宝妈妈告诉的恩情，她决定静观其变。宝妈妈先是一愣，不明白景嫣为什么不是急着出怡红院，而是留下来陪客人唱歌跳舞。不过想到她说想开面膜铺，疑惑的心便坚定起来，满口答应，还高高兴兴给景嫣和景荣取了2个俗气又好记的名字：芍药、丹母。景嫣笑容满面送走了宝妈妈，转身蓦地垮了下脸。景荣不解：“姐，你又怎么了？”我在想，怡红院里有没有如意坊留下来监视我们的人？景嫣必须想个两全其美的办法，既不得罪宝妈妈，又不连累怡红院，该怎么办呢？她陷了沉思。公社和诸葛南辰刚出一品香不久，就遇到了8个黑衣人的刺杀，以2对8，公社2人明显处于劣势。然而，公社和诸葛南辰不是泥捏的，经过激烈厮杀，黑衣人全灭，公社2人肩膀上都负了伤。借着皎洁的月光，公社撕下衣服一角，又从怀里拿出白玉瓶，走到诸葛南辰面前，打开瓶盖，把药粉倒在诸葛南辰受伤的右肩上，来回倒满，再用衣带包扎住。公社替诸葛南辰包扎好，反过来，诸葛南辰帮公社包扎。看到彼此狼狈的模样，2人快速去了一家成衣铺子，再出来又是2个风度翩翩的黑白俊朗公子。白公子自然是诸葛南辰，黑公子就是公社。他身上的毒还没解，到现在还黑着一张脸，除了一双黑如曜石的眼睛，其他都是黑的。2人一路平安到怡红院。他们刚走进大门，迎面围过来许多浓妆艳抹、打扮得花枝招展的姑娘。2位公子，我们请你们上楼。公子，奴家招待你。听着耳边像苍蝇一样嗡嗡作响的女人声音，公社差点动粗，好想一掌拍飞这些骚女人。幸好一旁的诸葛南辰眼神示意他冷静，别冲动。看着恨不得挂在自己身上的女人，公社目光陡然一凛，紧接着身上的冷气不要钱的往外冒。霎时间，花枝招展的女人们冻得瑟瑟发抖，情不自禁远离公社和诸葛南辰2人。诸葛南辰抛给公社一个赞赏的眼神：“兄弟，你真行。”公社往前一步，气压全场，声音冷得像寒冬腊月风：“老鸨，把你们这里最漂亮的姑娘带下来。”宝妈妈笑容满面的正从景嫣和景荣2人房间出来，猛地低头，看到楼下大厅中间站着2位一黑一白的陌生公子，她笑容微微一凝，防备心陡然升起。宝妈妈不动声色走下来，随即唤来春花秋月冬梅夏荷出来迎客。4人清一色裸妆，白红青蓝4色襦裙款款走下楼。公社和诸葛南辰及1楼的所有人的目光，情不自禁留在宝妈妈5人脸上。哇，皮肤像水做的。是啊，宝妈妈一下子年轻了10几岁。春花秋月、夏荷冬梅4人的脸就像刚剥壳的鸡蛋，白嫩光滑。我太羡慕嫉妒恨了，要是我有他们那么好的皮肤就好了，真他娘的漂亮。公社掏掏耳朵，不耐烦想杜绝女人们惊艳而又羡慕的声音。诸葛南辰则嗅到了新的商机，他双眼一亮，探照灯一样的眼睛连连往返的在宝妈妈、春花、秋月、夏荷、冬梅5人脸上扫视。来找乐的男人们则一脸惊艳而又充满占有欲的斜光的眼睛，贪婪地望着焕然一新的5人。宝妈妈和春花秋月夏荷冬梅5人得意一笑，享受着万众瞩目的感觉。这种感觉不要太好。5人心中不约而同冒出同样的念头。公社见状，脑中飞快闪过一念头，紧接着抬脚往楼上走。诸葛南辰赶紧跟上，
说好的淡定呢？看着迫不及待的公社，诸葛南辰摇头：“好兄弟，这也太急切了些。”转念一想，今晚美人那么多，又美出新高度，兄弟作为男人，不动心才怪。诸葛南辰抬眸看着离他们2步远的宝妈妈5人，笑得一脸俊朗：“妈妈，就他们4个了。诸葛公子，特单房有请。”宝妈妈见到诸葛南辰，顿时笑得见牙不见眼的。看到他今晚偏素的衣袍，宝妈妈眼神一暗，很快又恢复笑脸。管他今天穿什么衣服呢？他只要有大把钞票就行。诸葛南辰敏锐捕捉到宝妈妈的眼神，不用脚趾头想就知道是他那蠢弟弟北辰常干的事。今晚回去，他要好好清查一下府里的账本。他心里想着，双脚情不自禁跟着宝妈妈5个到了牡丹房。宝妈妈跟公社和诸葛南辰聊了几句，便带着诸葛南辰给的2000银票，兴高采烈走了。公社立即走到春花秋月夏荷冬梅4人面前，眼神如刀问：“你们脸上的是谁帮你们弄的？”诸葛南辰在一旁笑得一脸温和，仿佛浮过水面的嫩柳枝：“是我们的一个姐妹帮忙画的。”春花娇羞一笑，看在诸葛南辰出手大方，便没有隐瞒。一个姐妹，公社下意识握紧了拳头，目光定定看着春花。她叫什么名字？这个我们就不知道了。被公社骇人的眼神所迫，春花心里乱成一团麻，小眼神无处安放，显得有些局促不安。兄弟，你吓倒他们了。诸葛南辰一说话，顿时给压抑而又紧张的气氛注入一股活力。春花忙不迭地点头，其他3姐妹也跟着点头，如小欢啄米。现在已经确定了，景嫣就在此地，凡事不能急，这个道理她还是懂得的。公社下意识收敛眼神，他抬眸再次盯问：“他俩可是2人，现在在哪个房间？”这个我们不能说。秋月挺身而出，诸葛南辰又从怀里摸出一把银票，递到4人面前，目光疏远而又客气道：“告诉我们，这些银票就是你们的。”春花、秋月等人见到，双双脸上一喜。然而想到宝妈妈叮嘱的话，4人都集体噤声。公社趁他们分神，一个剪刀手就劈晕了春花。身边的秋月见了，刚想大喊，就被公社打昏了。另一边的夏荷和冬梅也昏倒在地。现在怎么办？对于怎么处理这些女人，公社是一点办法都没有。诸葛南辰吐字如金。等怡红院另一边，景嫣和景荣2人换上轻薄纱裙，面敷纱巾，由宝妈妈带着走到雀药房。走廊里，宝妈妈边走边小声吩咐：“你们不要乱说话，这位大人物特地点名要新人，把我当白菜一样挑来挑去吗？”景荣气得吹起面纱，声音苦涩无边。景荣不说还好，一说，宝妈妈锋利的眼神一下子射向他：“你姐我倒是不担心，反倒是你，千万别坏我好事，她也是有后台的。”这话，宝妈妈偷偷咽回了肚子里。妈妈放心，我会看好我妹的。景嫣笑颜如花，心道：若是惹恼了她，她非拆了怡红院不可。看到神色平静的景嫣，宝妈妈不知道是错觉，还是被她的笑容晃花了眼，突然感觉景嫣才是城府最深的。虽然告知田嫣嫣是她的，但没说她的后台，这丫头还是小心些为妙。宝妈妈收回目光，继续带景嫣和景荣往前走。景荣还想再说些什么，却被景嫣一个眼神制住。她悻悻闭上了嘴，像是走了1个世纪那么走。3人穿过挂着红灯笼的长廊，走到一间关门的房间门口停下。景嫣和景荣不约而同抬头，就见门牌上写着3个朱红色大字：牡丹房。记住，你们现在是牡丹和芍药，千万别弄混了。宝妈妈再三交代，便敲响了门板。很快，门从里面被人打开了，一身黑衣的男人出现在景嫣3人面前。宝妈妈满脸堆笑，后退一步，伸手暗推景嫣和景荣2把，便笑艳艳，扭头走了。景嫣和景荣好奇而又紧张地走进屋里，紧接着，砰的一声，
房门在两人身后猛地的关紧，景嫣和景荣小心脏砰砰直跳。景荣凑近景嫣耳朵，用小声：“姐，我怕，不怕，看姐的。”景嫣壮着胆子往房中间走，圆桌前背对着景嫣两人坐着一身绛紫色衣袍的男子。景荣伸手啄啄景嫣的腰：“姐，他该不会是把我们绑来这儿的人吧？”景嫣回头朝景荣摆摆手，景荣赶紧捂住自己的嘴。后面的黑衣男子见状，忍不住低头憋笑。这两姐妹真有意思，也不知道待会见到主子是什么样的反应。光想想，黑衣男子就有些期待。那个，景嫣和景荣走到圆桌前站定，望着男子的后脑勺问。一出口，景嫣懊恼自己应该多问宝妈妈一句，见到客人该怎么打招呼的，是不是跟平常在家待客一样？两人一脸懵逼间，便听到身后传来压抑的轻笑声。不等景嫣两人回头，黑衣男子即眼拳放在嘴边，自罚一咳，方走到圆桌边的男子身边，往弓腰，双手作揖，神情认真，声音恭敬：“公子，牡丹和芍药姑娘一起带来了。”“嗯。”紧接着，景嫣和景荣听到那人轻嗯一声，景荣气得吹起面纱，露出小巧的下巴：“姐，这人这么摆谱，咱们该怎么办？”景荣以后自己声音小的只有自己和景嫣两人听见，不曾想他的话也一字不落全落入那两男子耳中。紫衣男子闻言，只觉这声音有些熟悉，却一时想不起来自己在哪里听过。他剑眉微蹙，慢条斯理转身。这一转身，喜得景荣兴奋大叫：“原来是你，原来是姑娘！”景嫣眨眨眼，看了看身边发狂的妹妹，又扭头看了看对面似曾相识的紫衣男子。“你是？”他惊诧打量紫衣男子，而紫衣男子也在打量他。好一个风神俊朗的男人，可惜生了一双好看的桃花眼。好一个眼睛会说话的女人。两人不约而同在心里想着。这边景荣已经拽着景嫣的手，拉她到桌边入座：“姐，快坐，刚才吓死我了，看到熟人。”景荣一把扯掉面纱，大大咧咧伸手，拿起桌上的烤鸡腿就吃。景嫣连忙拿起茶几上的茶壶，笑眯眯给倒了4杯茶，首先递过去2步，紧接着端一杯放到景荣面前：“慢点吃。”景嫣现在才知道，妹妹原来喜欢吃烤鸡。说到烤鸡，景嫣不由想起大安和小安，也不知道他们现在怎么样，有没有乖乖吃饭。“姐，我快饿死了。”景荣张嘴咬下一大块鸡腿肉，看着景嫣口齿不清道：“景嫣莞尔，没人跟你抢，这吃相就像饿了几百年没吃饭一样。”景嫣心痛又好笑，这一幕落在夏明哲和他暗卫眼里，两人嘴角直抽抽。从枫叶镇解完毒走来，主仆两人又遭遇到2次刺杀，为避人耳目，主仆两人便乔装打扮，扮作富家公子哥的模样，落脚在怡红院。傍晚路过如意坊，看到如意坊大门口门庭若市，火光亮若白昼。夏明哲主仆落脚怡红院后，便让暗卫着手查如意坊是怎样回事。通过一番暗访暗查，暗卫打听到了事情的来龙去脉，也顺便探出了如意坊白日送来了2个年轻姑娘，而这2个姑娘恰好就是在枫林镇救他们的2姑娘。景荣再次见到自己救下的人，顿时欢喜地把姑娘家的矜持都抛开了，大口吃鸡，大口喝茶，看得一旁的暗卫直摇头。这姑娘看起来温温柔柔的，没想到吃东西那么彪悍。目光轻移到景荣身边的景嫣身上，暗卫惊艳的目光顿了一顿，欣赏地看景嫣一眼，便君子一样移开了眼睛。还是这座姐姐的好，貌美，人也温婉娴静，做女子就应该像这位一样，方讨男人们的欢心。许是他刚才看景嫣的目光太过炙热，景嫣一个眼风扫过去，暗卫秒懂得了人不可貌相，海水不可斗量这句话的意思。看着眼前谈笑自如的景嫣，暗卫不敢置信，抬手擦擦眼睛，刚才炸毛的野猫呢？
那个你也过来一起坐着吃啊？景荣很奇怪，明明还有位子坐，那人非得站着，不累吗？夏明哲眸光微闪，很快让暗卫一起入座。给你一鸡翅。景荣大方地撕下一小鸡翅举到暗卫面前，暗卫瞬间变蜜脸，不知道是该接还是不该接。纠结间，景荣已经把鸡翅放进他面前的空盘里。暗卫咬牙切齿说了一句：“谢谢，不客气，咱们都是老熟人了。”景荣自来熟把暗卫他们规划到自己朋友这一类。景嫣闻言笑笑，也没出声音反对，妹妹高兴就好。反正这两人认识冷期，想来也认识公社。窥探到景嫣眼睛里的秘密，夏明哲也不隐瞒，只简单说了句：“他是富贵人家的二公子，因是姨娘所生，又得爹爹宠爱，故招来大哥的嫉妒。这么说来，你上次中毒也是你大哥让人做的。”景荣吃饱喝足，突然福至心灵来了句：“夏明哲微挑眼尾，想到过去，释然一笑。”这笑脸顿时晃花了景荣的双眼。景嫣见不得妹妹花痴样，提壶倒水，故意撞一下眼冒桃花的景荣。景荣骤然回神，他惊呼一声，委屈巴巴看着景嫣：“姐，你干嘛故意撞我？姐看到你头上有烂桃花，便帮你拿掉，一不小心撞到你了，抱歉。”景嫣拐着弯骂夏明哲是烂桃花。夏明哲本人听见倒没什么，反倒是一边坐立不安的暗卫，见景嫣胆敢骂尊贵的主子，顿时怒气直冲面门，怒不可遏，低喝：“放！”哼，4字暗卫还没说出来，就收到自家主子意味深长的话语。暗卫恨不得咬掉自己的舌头，好险，差点就暴露了主子真实的身份，还好主子及时阻止，他才没有出大错。景嫣听罢，不动声色，抬眸，探究的目光左右扫视对面的二人，见两人气场各不相同，一急一静，明显是有意对自己和妹妹隐瞒真实身份。不过这样也好，萍水相逢，君子之交淡如水，以后各自天涯，再不相见。然而眼风无意间扫到妹妹景荣依然花痴般的笑脸，景嫣顿觉头痛，妹妹到底着了什么魔？对对面的男人一无所知，竟犯了所有女人都会犯的错。嗨嗨！2道迥异的声音同时响起，刺激着景荣的耳膜。景荣的俏脸瞬间红如番茄，又惊又羞逃似的别开了眼。见状，景嫣冲暗卫感激一笑，朝夏明哲双手作揖，拱了拱：“上次是我们救了你们，这次换你们救我们2个出去，从此两不相欠。”主子。等不到主子接话，暗卫急了，忍不住朝夏明哲使眼色。夏明哲施然举杯喝茶，像没看到暗卫的暗号，完全沉浸在一人一茶的世界里。等了片刻，景嫣忍不住挑眉：“怎么，公子不愿吗？还是说公子有难处，以后再也不随着出手救人了？特别是打打杀杀的江湖人。”景嫣不满吐槽：“可以，只是为难2位姑娘，以后就成了我2丫鬟。”夏明哲屈指在桌边沿有规律的敲打，这声音听在景嫣耳里，仿佛魔声贯耳。他想也不想，张嘴就道：“公子是吃醉酒了吗？别以为我看不出你别有企图。”景荣听到夏明哲这么说，顿时两颊飞起了红霞，暗卫嘴角狂抽：“姑娘，你知道不知道你对跟谁说话？那么狂，那么躁，我主子一个眼神就能灭了你们。”触到暗卫不屑的眼神，景嫣没把他当一回事。景荣则欢喜道：“我愿意。”景荣先别说话。景嫣把景荣当小孩，景荣果真不再说话了，只双玉托腮，双眼灵动地看着景嫣，一会儿又看看对面的夏明哲。景嫣都不知道妹妹有看美男的嗜好。夏明哲目光似古井，一眼穿不到尽头。这个男人太危险，这是景嫣第一感觉。下意识，她在心里防备这个危险的男人，只是暂时的。2位姑娘想离开这里，恐怕还要费一些力气。这么说，公子知道如意坊背后的人是谁了？景嫣不说反问：“当皇太子的小舅子，也就是太子妃的哥哥还是弟弟呢？”景嫣瞬间反应过来，
同时知道要实现目标的难度。太子妃的哥哥，你叫什么？景嫣知道眼前的男人跟皇室有关系，却没想到渊源这么深。夏明哲。夏明哲薄唇轻掀，缓缓吐出3个字来：夏姓是大汉国国姓。那他是想到某种可以。景嫣骤然瞪圆了眼睛，景荣不明所以，不知道姐姐又怎么了，又不能当着夏大哥的面问，只能悻悻闭嘴，安静地待着。正在这时候，突然响起了敲门声。客官，小的送酒水过来。暗卫和夏明哲全神戒备，目光灼灼地盯着房门口，两人谁也没有上前去开门。紧接着，那声音又响了起来：客官，请开一下门，麻烦请我们把酒水送进去。景荣见状，立刻起了身，正准备往房门口的方向走，不赏景嫣拉住了他。我去。他话落，深吸一口气，脚下如风走向房门口，猛地打开了紧闭的房门。他定睛一看，瞳孔骤然收缩，下一刻，门外的两人闪身进房，紧跟着关上了门。看清两人模样后，景荣惊得合不拢嘴，颤着手指指着穿着怡红院打杂伙计衣服的公社和诸葛南辰，瞪圆了杏眼，震惊得失了声。半晌后，6人交谈，景嫣和景荣算是弄懂了公社和诸葛南辰及夏明哲还是暗卫的关系。公社和诸葛南辰是兄弟关系，夏明哲和诸葛南辰是远方表哥表弟关系。那我和姐姐是不是不用做夏大哥的丫鬟了？景荣一脸天真问。公社闻言快速点头，没错，我和诸葛兄今天来就是带你们回去的。那如意方，景嫣眸光一闪，溢到嘴边的话快速在心里打个旋。公社听到，咧嘴朝景嫣一笑：有我们呢。没错，你们是因为我们美人方才被如意方蓄意报复。来怡红院之前，诸葛南辰已经联系手下，全面切断有关如意方的生意来往。我们的精神损失费呢？该怎么算？景嫣冷眼瞟向对面老神在在坐着的夏明哲，没想到几人谈着谈着就殃及到自己。夏明哲表示自己很无辜。诸葛南辰察觉到景嫣似乎对表哥夏明哲很抵触，莫非他们之前见过面，有过过节？心思流转，诸葛南辰笑容如春风般温暖。景姑娘放心，你们2位的精神损失费，我将无偿补偿。景嫣不客气伸出双手。诸葛南辰，这景嫣姑娘也太心急了些。景荣见姐姐坚持，便悄悄拉了拉景嫣的衣角，将头凑近她，小声询问：姐，你得缺钱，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还敢把手伸出来，脸呢？好歹人家找到怡红院，亲自来救他们。景荣羞愧地垂下了头，若地上有个缝，他恨不得钻进去，把自己给埋了。姐姐太财迷了。然而景嫣不但没小声，反而信誓旦旦扬了扬掌心：亲兄弟明算账，我喜欢有事当场说清楚。诸葛南辰当即从怀里拿出5000两银票，放在景嫣手上。景嫣也不客气，当着几人的面低头认真数起银票来。收好银票后，景嫣也把自己想开面膜小铺的想法说了出来。不等几人表达意见，景嫣又打开了话茬：见者有份，现在欢迎大家入股，机会只有一次，错过不再有。他话落，景荣连忙抬起头，从衣袖里拿出一张揉变了形的银票，激动而又兴奋地递给景嫣：姐，我也入股，欢迎。景嫣一把接过景荣递过来的银票，紧接着公社给了1500两，然后就是诸葛南辰，最后就是夏明哲。看到眼前堆钱将近上万两的银票，景荣感觉自己在做梦。景嫣没好气掐一下他的胳膊，景荣痛得滚下了眼泪：姐，你怎么下手那么重？面对妹妹的控诉，景嫣不厚道笑了：我就试试手感，看来你还是知道要赚钱的。那当然，我还要攒钱给姐姐备嫁妆。一边的公社听了，低头一笑，眼底溢满了喜悦与温柔：那个，我也投500银，可以吗？这时暗卫声音小的只有自己能听到。景嫣侧着耳朵听了一会，没听清，
便扭头问暗卫：“你说什么？”我想入股，我也要存媳妇本。暗卫神色紧张，声音结结巴巴的，看着暗卫纠结挣扎的模样，景嫣无语，直接道：“不就是存老婆本吗？你现在投的话就是原始股，以后就是利滚利，就像滚雪球一样，越滚越大。真有你说的那么好？”暗卫听完景嫣的话，黯然的眼睛瞬间迸发月光。景嫣还没回答，一旁的景荣已忙着拍掌：“姐，那一直滚下来得有多少钱呢？不行，这么好的事，可要把爹娘、大安和小安，还有外婆、大舅和二舅，还有舅母，他们都要带上。这就是肥水不流外人井。”景荣说到赚钱，你一下子就变精明了。景嫣没好气，拿眼瞅他。刚才看着夏明哲犯花痴的是谁？景荣知道景嫣指的是他刚才丢脸的事，俏脸绯红。忽而笑嘻嘻抬头，讨好的看着景嫣：“姐，哪有人不犯花痴？我这是爱美之心。”说到这儿，景荣还发誓般竖起了2根手指，一脸认真说着：“姐，你放心，我就看大安和小安，还有你刚才吃了蜂蜜。”景荣成功的带偏了景嫣刚才的话题。说到蜂烟，景荣小嘴一瘪：“我想吃蜂蜜烤鸡腿了，好长时间没有吃到，怪想念的。”见他吃货本性显露出来，景嫣不由想到了还在一品香的大安和小安。“我2个弟弟吃晚饭了吗？我已经吩咐冷妻陪他们吃饭。”公社说起大安和小安，眼中俱是温暖的笑意，连唇角也不止的上扬。诸葛南辰和夏明哲见到，对视一眼，都微不可叹摇头。这兄弟算是投入到寻常百姓家了。一直保持沉默的暗卫眼见景嫣等人不再说入股的事，顿时心跟猫爪子挠过似的焦急。他闭了闭眼，咬一咬牙，割肉般从衣袖里拿出唯一且仅有的500银票，果断地递到景嫣面前：“给，我把媳妇本全给你了，你得给我好好做，千万不要让我失望啊！那我得喝一辈子凉白开。”暗卫心乱成了麻线。景嫣抬手接过，回看着他，一本正经：“错了，你应该说给我500，待利滚利后给你5000，乃至55，还有可能不止。当然，我们现在是一条船上的人，我的也就是你们的。所以呢？”暗卫有些后悔把500银票把景嫣，现在要回来得及吗？可他触上景嫣似笑非笑的眼神，暗卫顿时怂了，安安静静立在一旁，连屁也不敢放一个。因为景嫣又接着说了一句话：“你们要帮我打败如意坊。”夏明哲和诸葛南辰就知道景嫣的钱不是那么好赚，看看先把他们骗上贼船，接着就提出条件。然而上了贼船还能独善其身吗？答案是不可能。姐，我们现在能回一品香吗？我想念我睡的大床。景荣抱着景嫣的胳膊，把头靠在她肩上撒娇。公社心想，若是景嫣抱着他的胳膊撒娇就好了。眼风扫到公社满眼的温柔，景嫣抬手拂去手背上的鸡皮疙瘩，转眸笑看景荣的黑发，温柔道：“现在还不行，咱们今晚还得住在这里。”“为什么？公社大哥他们不是来救咱们的吗？”“我当然知道，当然，咱们还有更重要的事情做。”听到景嫣说重要的事情，景荣的头一下抬起，双眼急切而又兴奋瞪着景嫣：“姐，什么事？请佛容易送佛难，他们不是报复我给的假配方吗？你想怎么做？”说到整人，景荣整个人处于一种奋抗状态。景嫣神秘一笑，在几人惊诧的目光下，伸出2根手指：10两。景荣猜测，景嫣摇头。景荣再猜：200两。景嫣还是摇头。景荣不死心：2000两。景嫣慢条斯理给自己倒了一杯茶，刚端起茶杯准备喝一口，却被景荣拉住了：“姐，到底多少？你该不会狮子大开口，漫天要价吧？”他说。景嫣挑眉反问：“不可以吗？你想要多少？”沉默半晌，景荣声音小的只能自己听见。接下来景嫣报了一个数，震得在场的几人瞠目结舌。
半天都没有反应过来。他说：“10万，10万。”良久后，景荣的舌头打了结，景嫣慢悠悠喝了一口茶，方点头：“不错，他们莫名其妙抓了我们，我们吓得说话都不利索了，就连去茅房也不敢。你说我找他们要点精神损失费怎么了？换口气。”景嫣又道：“我不去衙门告他们算是好的啦。可是姐，如意坊的人不是傻子。”景荣问出了诸葛南辰等人心中的疑问。我当然知道。景嫣抚掌，杏眼微微一眯，也不知想到什么，意味深长道：“咱们且等着看，他就不信如意坊的人等得起。那么多人一闹，不拆了如意坊的大门才怪。”公社几人听得一头雾水。夏明哲讶然：“景姑娘莫非有什么好的解决办法？你当我们在怡红院是白待的吗？你有空坐在这里喝茶聊天，还不去朝堂上参太子七歌一本，说不定你的……”嗨嗨，说到这里，夏明哲突然猛烈咳起嗽来。景嫣心知肚明，旋即改了口：“你爹说不定会赏你个大美人。”可嗨嗨，夏明哲咳得更厉害了。景荣满脸心痛，然被景嫣扣住手腕，他动不了半分。诸葛南辰适时给夏明哲解围：“我表哥已有妻妾，他表嫂彪悍又会舞，若是闻到风声，表哥又到风月场所，那表哥就要回家跪搓衣板了。”想到远在京城的表嫂，诸葛南辰的脸上情不自禁染上愉悦的笑。然而想到景嫣开口就是10万，他一脸担忧问：“景姑娘，你是不是要的太多了？他怕如意坊的人不肯给，万一到时来个杀人灭口就不好了。”其实6人当中，除了景荣没想那么远外，其他5人，包括景嫣自己也想到了，迎上他星子般的目光。公社微微一笑：“放心，凡事有我。”通过今天突发的事，公社决定他要成为他背后的屏障，让人不敢随意欺负他。对于公社抛过来的橄榄枝，景嫣笑着接受了。然他没想那么远。第2天天早，宝妈妈神色紧张地带一位神色平静的男子来敲门。景嫣睡眼惺忪，披头散发，从床上爬起来，3、5下快速穿好衣服，转身又给还睡着的景荣盖好被子，这才慢悠悠走出来开门。宝妈妈，这么早就敲门，还让不让人睡觉了？昨晚跟公社他们聊到深更半夜，他刚想一个回笼睡，就被急切的敲门声吵醒。景嫣打着哈欠，站在房门口中间，刚好挡住宝妈妈和她身后神色平静的黑衣男子进屋。宝妈妈陪着笑脸，看着景嫣讨好的笑：“牡丹，是这位公子急着找你有事，你看。”说着，他胖手指指景嫣站的位置。景嫣又打了个哈欠，懒洋洋地问：“什么事？”这次他的目光直视那男子。男子闻言，漆黑的眼珠子一转，平静无波的目光落在景嫣娇小的身上，淡淡鲜唇，买去红疹的秘方。景嫣这才让2人进了门。3人落座，男子和景嫣不约而同把目光转向中间坐着的宝妈妈。宝妈妈一愣，很快扬起笑脸：“你们谈，我先下楼。”边说边起身。景嫣连忙说自己饿了：“那我下去让人给你准备早饭。”目送宝妈妈下楼，景嫣赶紧关紧了房门。10万。景嫣回到桌边，直接报了整数。男子呆了一瞬，片刻后又恢复冷脸：“5万。你当在菜市场挑小白菜吗？”景嫣坐下，给自己倒了杯茶。紧接着，他又给男子掰起手指算：工伤费、绑架民女费、惊吓费、精神损失费、误工费等等。我和我妹在这里吃不饱，睡不好，总害怕有人神不知鬼不觉杀了我们，这些都是如意坊造成的。难道你们就当不存在吗？听着景嫣理直气壮的话，男子神色有一瞬皲裂，眨眼即逝：“是我们太鲁莽了。”一句话就抹去了你们的所作所为。景嫣冷眼斜睨着男子：“那姑娘怎么才肯把秘方交出来？”11万。景嫣语不惊人死不休。男子猛地瞪直了眼睛：“什么？刚才不是10万吗？这根本就是坐地起价，跟抢劫有什么区别？”
男子气得身前痛，景嫣才不管，他心情舒畅地端起茶杯，惬意地喝了口茶，才抬眸，笑如楼下院中盛开的牡丹花。现在又涨价了，12万，你分明就是故意的。男子咽下2口老血，景嫣好想说我就是故意的，有本事你别来求我呀。见男子稳如泰山一样坐着，面上神色微微曲扭，景嫣暗呼一口气，让你们绑架我，让你们把我卖到怡红院，不让你们多放些血，我怎么吐得出这口浊气？哼！告诉你们，本姑娘不是好惹的。景嫣暗搓搓想。男子神色挣扎半晌，方抬眸定睛望着景嫣，10万交秘方，另外我带你们出怡红院。景嫣没有马上回答，起身来回在房间里踱步。男子见状，漫不经心加了句：以后没有人敢为难你们，你拿什么保证？景嫣赶紧接了一句。男子提壶给自己倒了一杯水，大家井水不犯河水，还是银票比人话可靠。景嫣才相信男子的话，男子要了10万银票，才慢吞吞交出去红疹的秘方。男子接过飞快扫一眼，又抬头用审视的目光看景嫣，不信就还我。景嫣伸手就去抢男子手上的纸张，男子连忙把纸收叠好，塞入怀里，起身大步流星走到门边，打门出门的动作行云流水，一气呵成，怀坠巨款。景嫣赶紧关门拴好，脱掉鞋子，把10万银票分2叠，分别塞到鞋底。这时景荣神清气爽走出来，看到景嫣神神秘秘的模样，忙问：姐，你在做什么？刚才是不是有人来了？迷糊中我听到了男人说话的声音，既然醒了，那咱们就赶紧离开这里。景嫣穿好鞋子，拉着景荣换回自己的衣服，心情激荡地下了2楼。1楼大厅，宝妈妈以带着春花秋月夏荷冬梅为首的一大群人怡红院的女人后，在楼梯边瞧见景嫣2姐妹下来，顿时像风烟看到花般围堵过来。牡丹、芍药，我们舍不得你们。牡丹，我该去哪里找你？牡丹，你和芍药的命真好，才进怡红院1天就又出去了。牡丹，我听春花姐说你帮他们做面膜了，可不可以帮我们调？牡丹，我舍不得你走。牡丹，景嫣和景荣2人耳边是女人们叽叽喳喳的声音，有羡慕，有嫉妒，也有眼红等等。当然，最多的是关心护肤方面的问题。景嫣快速环视一圈围着自己和妹妹的女人们及满脸不舍的宝妈妈，看着他们，景嫣仿佛看到大把的银票源源不断朝自己飞来。她清了清喉咙，郑重而又认真说：大家放心，我回去后会继续研究出适合各种皮肤的护肤品，等甜言烟雨开业那天，我会免费赠送大量护肤品。霎时间，所有的女人都为之沸腾。太好了，我要去！妈妈，你得放我们出去。景荣没想到姐姐还留了这一手，看着被人拥簇着的姐姐，景荣除了羡慕还是羡慕。他想，他回去后也该努力追上姐姐的步伐，这样才能和姐姐站在一起，万众瞩目。早等到怡红院门口的公社及大安和小安，听到怡红院里闹闹哄哄的，他们很惊讶。小安和大安更是担忧2个姐姐有事多一些，便趁着门口小厮不注意，一溜烟冲进院子里。2兄弟刚跑到怡红院大厅门口边，就被眼前的一幕给惊艳到了。大厅正中央，景嫣和景荣2人手挽手，笑靥如花地走在前面。他们身后，一群打扮得花枝招展的女人们神色不舍地紧跟着，一步一步朝大厅门口走。大姐、二姐，我和二哥来接你们回家。小安探出颗小脑袋，笑嘻嘻朝景嫣和景荣挥手。景荣扭头和景嫣对视一眼，不约而同加快脚步朝小安这边奔来。一品相礼，小安和大安双手托着下巴，看宝贝似的看着景嫣和景荣。倒是一旁的公社主动帮4人端茶倒水，下楼叫早饭。看着殷勤忙碌的公社，景嫣招手，
你也坐下着歇会儿。公社闻言，兴冲冲把最后一碟点头，在桌上摆放好，方眼中含笑，在景嫣身边落座。小安重重叹了口气。公社问：小安，怎么了？还缺什么？我下楼去拿。我还缺一个姐夫。听到小安直白的话，公社喜上眉梢。景嫣狠瞪小安一眼，便快速转开了脸。大安和景荣闻言，扑哧一声笑喷了。幸好他们嘴里没有水和食物，否则后果让人无限想象。小安，桌上那么多吃的，还堵不上你的嘴。景荣拿起面前的一块红豆糕，伸手强塞到小安微张的嘴里。小安只能张嘴咬住，并用不满眼神抗议。小安，吃完喝些水。等他完全咽下糕点后，公社热情地把水杯递到小安嘴边，小安顺口喝了，很自然拿起公社的衣袖擦嘴。看得景嫣和景荣还有大安三人嘴角直抽抽。弟弟平日学的礼仪呢？小安拿他衣袖擦嘴的过程中，公社脸上眼中没有一丝嫌弃。景嫣见到，不由心中一动。这个男人看起来挺像一回事，在他的认识里，一个好男人应该要上得了厅堂，下得了厨房，打得了恶霸，哄得了媳妇。可是这些跟自己又有什么关系呢？景嫣自嘲一笑，许是感受到了景嫣的不喜。公社眸光一暗，随即收敛了笑容。小安不懂，一脸懵逼地问：公大哥，你怎么不高兴？紧接着他拿起筷子夹了一块南瓜饼放到公社面前的空碗里。谢谢。公社破天荒说了句谢谢。小安笑嘻嘻摆手，都是一家人，客气个啥？这次景嫣出乎意料的没有任何表示，一边的景荣和大安看在眼里，喜在心上。公社更是忍不住翘起嘴角。由此他得出一个经验，追妻路上他要脸皮厚些，再厚些。吃完早餐，等一品香的伙计收拾走碟盘筷子等，景嫣才郑重其事的在四人目瞪口呆下脱掉了鞋子，伸手从鞋子里拿出一叠有些皱褶且散发着味道的银票。四人不约而同捏住了鼻子，景嫣就当看不见，把银票放在桌上，又拿走另一只鞋，从里面拿出另一叠带着汗味的银票，两叠加在一起，看直了四人的眼睛。这是多少？待看清面额后，小安两眼冒星星。大安和景荣不顾银票上有些熏人的味道，各拿一叠，低头认真数了起来。紧接着，景嫣穿好鞋子，再从怀里摸出昨晚几人一起投资入股的银票。这次小安伸手速度够快，景嫣一眨眼，银票已全部到了小安的手上。景嫣起身去内室拿来笔和墨纸砚，还有他自制的记账本子。我给你磨墨。公社研起了墨，景嫣没有反对，翻开记账本，拿笔沾墨，记下昨晚每人出的银票。看着景嫣新颖的记账方式，公社眼中疑惑更重。他好奇而又惊喜问：嫣儿，你这样记账清晰明了，让人一看就懂。那是公大哥，你也不看我姐是谁？小安数完银票，说话的声音也跟着飘了起来。淡定，淡定。景荣伸手啄啄小安光洁的脑门，随后便跟大安和小安说了巨资开甜盐烟与面膜铺的事。那必须的。大安和小安立刻回内室，不一会儿后，他们各自投了500两。没看出来呀，你俩还是小财主。景嫣记完账，忍不住调侃两弟弟：还有吗？咱们帮爹和娘也投一些。景荣数完银票，抬头追问。小安和大安摇头如拔浪鼓，下一瞬，他们不约而同把目光看向了正磨墨的公社。公大哥，借我200两，我过几天就还你。这机会难得。景嫣不同意，坚持让两弟弟自己想办法赚钱，是多是少，他都答应帮爹娘入股甜盐烟与面膜铺。姐，大安和小安才多大？景荣第一个站出来反对。景嫣不客气反击：你也有事，告诉你们哈，不要想着自己有产业就不想赚钱，不想做事啊！景荣听到自己还有事，顿时垮下了俏脸。走，
我带你们上街找找商机。景嫣放好账本笔墨砚后，怀着巨款，带公社和景荣、大安和小安出了门。大街上，大安和小安东张西望，一双眼睛睁得大大的，可是还是没有找到赚钱的法子。一圈逛下来，景嫣带着他们去天地钱庄存银票。存完银票，景嫣拿了收据看了看，才想起利息方面的事。请问定存有利息吗？有。你不是活存吗？柜台里面的伙计反问。景嫣点头，又问活存，我一下子存那么多，是不是收益多些？有收益。你定存8万两，如果定存超过半年，收益800两。景嫣闻言，好少，想了想，还是选了活期的。出了天地钱庄的大门，公社压下心里的疑惑，错愕地看着景嫣。嫣儿，你怎么懂得那么多？他都不知道，还是头一次听景嫣说收益利息什么的。他的嫣儿懂得真多。景嫣不以为然笑笑，扫一眼其他3人迷茫的小眼神。景嫣细心解释，利息就是存银票产生的收益，比如小安存100两，6个月后就是1两不到。好少啊！小安沮丧地捧着小脸，大安则感叹赚钱不易。说到赚钱，小安连忙问姐姐，要不我和二哥从今晚起就到一品香后院帮忙洗碗赚钱，先四处看看。景嫣没真要2个弟弟出去洗碗赚钱，只是有意识让他们体验一下赚钱的辛苦，这样白送给他们的万贯家财，若干年后还能养活他们的后代。小安听到还要逛逛，顿时2条小腿直打颤。他哀求地看着景嫣，双手全合掌，无精打采求：“姐，我双腿又酸又胀，我们现在去书店。”默了默，景嫣俯身，一把抱起小安。景嫣几人走到一家名为读书高的书铺，刚好碰到有人正往书铺里搬运书箱。大安和小安见到，眼睛都亮了。景嫣和公社对视一眼，彼此眼中都是暖暖的笑意。景嫣上前一步，带大安和小安进门，随后景荣跟着公社走了进来。自己去看吧。景嫣2步走到柜台边的椅子上坐下，一副不想动的懒模样。大安和小安笑着走开了。景荣和公社见到，赶紧追了上去。景嫣看着书铺伙计来来回回的搬运书籍，他脸上带笑，抬眸望向柜台里，目不转睛地盯着伙计搬书的箱子，生怕他们一不小心弄坏了箱子里的书籍。老板，这些都是新来的书。没错。书铺老板看也不看景嫣一眼，敷衍地回了一句。景嫣见中年老板无意说话，便收回了目光。半晌后，大安和小安各自抱了3本书，轻快走过来，小脸笑成了肉包子。景嫣起身，伸手入怀，准备拿钱。公社先一步拿出钱袋子，他抬眸问书铺老板：“多少钱？”书铺老板抽空瞄一眼大安和小安手上的书，眼神顿时一亮，笑容很快布满了他红润的脸。6本共6两，太贵了。大安和小安几乎是同一时间放下手中的书本。书铺老板连忙笑着阻止：“小公子，一点都不贵，像你的这本国学，像他手上的中庸，都是名家名作，一般书铺都是买3、4两一本。”听到书铺老板这话，大安立刻反问：“那你们这书有什么特别的吗？”景嫣闻言，赶紧从大安手里拿过中庸，低头快速翻开书页看起来。他不看还好，一看书上的朦胧的字体，不出片刻，景嫣就觉得眼睛难受。这书不仅字体模糊，还纸质粗糙，不似上次在清水镇买的纸质量好，很明显这是盗版。景嫣当即让书铺老板换了正版。姑娘，你确定？触上书铺老板审视的目光，景嫣郑重点头。6本18两，没问题。景嫣抢先付了50两银票。书铺老板见状，连忙笑着给景嫣找碎银子，同时招呼铺里的伙计打包书本。放好钱，景嫣让公社提着书本离开书铺，走出几步远，大安突然停下了脚步，转身往读书高书铺方向跑。景荣诧异地追上去：“大安，
你掉东西在书铺里了。姐，我想我找到赚钱的法子了。大安边跑边兴奋道：“是吗？”景嫣错愕地瞪圆了眼睛，看到一行人又回来了，书铺老板赶紧走过来打招呼：“几位还有什么需要？”老板，刚才那的书，你这里还有多少？大安往前一步，抬头，神色认真地看着书铺老板。你是？书铺老板有些猜不准大安要什么事，大安继续盯问：“还有吗？你要？”大安点头如落雨：“要。”1刻钟后，看到书铺里的空地上堆成小山般的盗版书，景嫣和其他人还是没看出大安的真正意图。多少钱？大安说完，转身笑着看景嫣。不等他开口，景嫣已拿出还没有焐热的碎银子：“姐，你先借我，我会还你的。”好，景嫣也没打算要弟弟还，反正他还小，喜欢折腾就让他折腾吧。况且他现在有闲又有精力。听到大安要买下这些盗版书，书铺老板惊得眼珠子都快掉出眼眶。待伙计把书本全部搬到他们送货的马车上，书铺老板突然叫住了大安：“小公子，请稍等。”大安和景嫣等人闻言都停下了脚步，不约而同回头看书铺老板。书铺老板说完，赶紧招呼另2个帮忙的伙计：“快去后面的柴房，把那些不要的废书全搬出来。”景嫣听到这里，突然有些明白大安要做什么了。没想到大安这么聪明。1个小时后，田嫣嫣后院，景嫣住的房间里的空桌上堆满了书籍。李俊书和福伯看着目瞪口呆，倒是小安和景荣拉着大安的左右手，关切问：“大安，你买这么多书做什么？”“二哥，我们也不开书铺，更不办学堂，你想做什么呢？”“姐，咱们把田嫣嫣隔壁给买下来，做茶室，一边喝茶一边看书。”大安直接说出了自己的想法。福伯惊讶地瞪大眼睛，眼角皱纹瞬间重叠起来：“大安，你怎么知道隔壁要出租的？昨天过来帮忙时，我就看到了。”说到这个，大安一脸求表扬的神色望着景嫣。景嫣抱着小安，也没让他失望，观察细心，还会自己想办法。不错，继续保持。那我呢？姐。小安听到哥哥被大姐夸了，顿时不甘心自己被落下，赶紧求安慰，求表扬。大安小脸因兴奋而通红，他2步走过来，抬手捏住小安的两颊，笑嘻嘻的：“你也不错，昨天大姐和二姐失踪，你没有哭鼻子，哥哥我奖励你1个铜板。”说着，大安松手朝衣兜里摸，小安猛地一拍他手背：“哥哥，你也太小气了，1个铜板能买什么呀？”他不稀罕。顿时，几个人各异的目光齐刷刷落在小安的身上。见状，小安不好意思挠了挠头，许是这刻他认识到了错误，尴尬一笑：“我不该说1个铜板太少，大钱都是由1个个铜板累积起来的。”所以呢，景嫣知道小安很聪明，没想到小小年纪的他竟能想这么多，实在难得。为此，景嫣多奖励他5文钱。几个休息了会，景嫣让公社带着大安和小安去隔壁盘下铺子。李俊书和福伯觉得景嫣太由大安胡闹，但碍于不是很熟的面子，他们谁都没有开口劝说，把这一幕落在眼底。景嫣跟福伯和李俊书说了一下田嫣嫣开张的事。4月15是个黄道吉日，提到开业，福伯老脸笑出了清晰的角露。景嫣猜想，景用也该到了，还有爹娘、外婆一大家，还有吴晓他们一家，小玉一大家，吴家村的李游和景家村的李正都要请来。随即，景嫣和李俊书和福伯一起商量了厨房和大厅方面的人手。东家，请放心，我和少爷都安排得妥妥的。福伯，你和李大哥办事我放心。这2天景用大哥也该到了，到时还麻烦福伯多帮他一下。东家放心，老头子我一定帮忙办好。福伯赶紧起身，朝景嫣恭敬承诺：“福伯，咱们都是自己人。”景嫣让福伯坐下，又给他和李俊书倒了2杯茶水。“李大哥，我让你从跑堂伙计做起，你不会不愿意吧？”
目光转向目光炯炯有神的李俊书。景嫣笑问。李俊书一愣，很显然没想到景嫣会问他这个问题。不会，他坚决说，这几天他跟福伯一起到处找装修匠人，买材料，招人，什么事都亲力亲为，把全部注意力集中在做事上，根本无暇想那个见他家道中落就卷走他钱财的虚荣女人。看到他晒黑的肤色，又看到他全身由内而外散发着的朝伯之气，景嫣知道他选择了新生，遂朝福伯和李俊书举了举茶杯，多谢福伯和李大哥，田嫣嫣就拜托你们了，我也是田嫣嫣的一份子，应该的。两人回敬，三人把茶杯里的茶水一干而尽。这时大安四人回来了，看到景嫣三人悠闲地坐在院子里的梧桐树下喝茶，顿时羡慕地加入到他们的队伍。姐，龚大哥帮忙搞定了，而且连着的2间铺子都是那人的，我们一并买了下来。多少银子？景嫣知道2间铺子位置好，人流量又多，价格不用猜就知道贵，12000。景荣伸出2根手指比划一下，景嫣一惊，12000，这也太多了。姐，刚开始还不止这个价。小安挪了挪小屁股，双手搭在桌边上，抬着头，双眼笑成了一对月牙。那家人要去外地，他儿子女儿都去了外地，而且发展很好，早写信催他们去享福，他们一直拖到现在，那谁谈下的价格呢？景嫣话落，就见小安骄傲地挺了挺小胸脯。小安谈下的。景嫣惊讶又兴奋地看着笑出牙床的小安。大姐，你还别说，咱们小安谈判还真有一手。说到那场景，景嫣兴奋地手舞足蹈起来。那对老人家说，这2个铺子里承载了太多他们的记忆，说他们大半生在这里度过的，都不为过。李俊书和福伯异口同声问，小安是怎么说服他们的呢？我说我会用心对待这里的一草一木，然后还会保留他们俩住的房间，随时欢迎他们回来看看。小安眼睛亮得夜明珠，景嫣抬手温柔地摸摸他的头。咱们小安学会了将心比心，换位思考，真厉害，我们都要向你学习。姐，什么是将心比心，换位思考？小安挑了挑眉毛，其他人也一副求解的模样。景嫣淡定自若一笑，这是你对我好，我也会对你好。比如，我喜欢吃青菜，你不喜欢吃，我不会强迫你一定要吃青菜。姐，是不是2个人换个位置想问题？大安拧着眉毛想了片刻，方豁然开朗。没错，景嫣打个响指，小安就是把老人家当成自己的爷爷奶奶，所以他是用真诚打动了他们。福伯和李俊书2人闻言，一副受教的虚心模样。当天晚上，丰子寨的景用带着2男3女到田嫣嫣。景用当众露一手精湛的厨艺，征服了大家的胃。看到色香味俱全的满桌菜式，景嫣几人看花了眼。见到用瓜果雕的栩栩如生的花和鸟，景嫣都忍不住肺腑。景用该不会也和他一样来自现代？然而，听到景用讲解这些菜的来历，景嫣等人吃撑了，还想吃。小安和大安摸着圆鼓鼓的肚皮，一脸味足感叹：“景大叔做的菜真好吃。”就是，小安紧跟着感叹：“感觉我过去5年吃的都是草。”扑哧一声，景嫣、景荣、大安刚喝到嘴里的茶水全喷了。小安，你敢爹娘的面这样说吗？景嫣好不容易止住咳嗽，涨红着脸，拿眼瞅着小安。小安眨眨眼，一脸无辜：“姐，我就是实话实说。”他黑葡萄似的眼睛快速转动2下：“姐，难道景大叔做的菜不好吃吗？”“当然好吃。”景嫣没想到小安居然给他挖坑。小安理所当然：“你都说好吃，那你敢当爹娘的面说景用大叔做的菜好吃吗？”“景用大叔做菜本来就好吃。”小安赶紧加了一句：“比爹娘做的菜都好吃吧？”景嫣下意识点头，然而他眼风凑巧扫到四周人都低下了头，肩膀一抖一抖的，极不对称。突然他就明白自己掉到小安挖好的坑里了。好你个小安，
居然敢给姐玩心眼！景嫣气势汹汹地伸手拧住小安的耳朵，虽然看着的用力，但是景嫣下手很小心，生怕拧痛了弟弟的耳朵。姐，痛痛痛！小安夸张大叫。见景嫣没有松手的意思，又目光灼灼望着公社，然而喊出来的话却是：姐，你这么凶，就不怕自己嫁不出去吗？小样的！姐告诉你，我还真没想过再嫁人。情急之下，景嫣把心里话给抖了底。公社闻言，深井似的眸子暗了暗。明明是和大家围坐一桌的，景嫣却觉得公社坐在斜对面，格外落寞。也不知道是不是自己的错觉，景嫣没有深思，又继续跟小安掰扯：小安，老姐我现在才13岁，你这么迫不及待想让我嫁人，你是不是嫌弃我吃你的住你的？没有，没有，绝对没有。小安双手摆得像拔浪鼓：姐，怎么会？我和哥哥都愿意养你的，只是……说着，他小眼神又瞟向了对面落寞的公社。见状，景嫣眼神一顿，知道下句他会说什么，赶紧抢在小安说话前先说道：我想嫁人的时候自然会嫁，那你别拖二姐的后腿。臭小子，说你2句你还喘上了。景嫣加重了手上的力道：姐，痛，真痛！小安挤出一滴眼泪。景嫣看到，顿时心软，松开了自己的手。脱离景嫣魔掌的小安顿时像脱缰的野马，撒着脚丫子朝公社那边跑。景嫣嘴角抽抽，眼见天色不早，又想着景用他们赶路累，景嫣便带着大安和小安、景荣、公社赶紧回一品乡。为了让安静茶馆和田妍妍一起开业，第2天天一亮，公社就带着冷妻去那边帮忙了，留下田嫣4姐弟在一品乡。姐，我和弟弟相商好了，茶馆的书，若是有人想借，那我1天5文借出去，做好登记。景嫣赶紧补充。小安和大安同时点头，景荣则一脸紧张：姐，那田妍妍与谁管呢？你呀！景嫣理直气壮说：我。景荣一怔，旋即从圆凳上蹦起来，他急得满头大汗，来回在屋里走动。大安和小安满脸欣喜地看着景嫣：姐，那你让吴小哥哥他们一家来是？我想让吴小他娘来看看，喜不喜欢在田妍妍与做事。还有大姑。景嫣想着教会亲人比教会外人好，小玉哥哥的大姑嘛。大安一下子想起小玉4兄妹，还在大姑吴秀兰和他2个孩子。景嫣眼中染上笑：没错，姐，那咱爷爷奶奶、小姑他们会来吗？这个不知道。说起景老头一家，景嫣不知为何突然想起景苗和景草2个堂妹来，若是他们来田妍烟雨做事，说不定就不用生活的那么辛苦，至少不用每天做不完的事，还要挨打和受饿。察觉到大姐的分神，大安和小安、景荣都担忧地看着她。景嫣回神后笑问：怎么了？大姐，应该是我们问你怎么了。迎上3人询问而又关心的眼神，景嫣心里一暖，顿时笑得眉眼弯弯。我突然想起二婶家的景苗和景草了。说到他们，景荣和大安及小安异口同声长叹一声。想到他们现在做着自己曾经做过的事，4人心情突然变得沉重起来。正在这时，清晰的敲门声突然响了起来。景嫣起身走到门边，打开了门，见是2身华服的诸葛北辰和周慧，2人神色各异。诸葛北辰探着脑袋，笑嘻嘻朝房里看，而一边的周慧则一脸拘谨，手上还提着礼物。看到景嫣笑眯眯的，脸上没有伤，他悬起的心疼的落了下来，往前一步，眼睛一瞪：我就是来道歉的，我表哥已经说过我了。瞧着他别扭的小模样，景嫣抿嘴好笑，请进周慧小姐，把2人迎进门。周慧连忙把礼物放到桌上，抬头看一眼屋里的摆设，精致的雕花家具，双面绣屏风。听说你也是美人坊的东家？景嫣笑笑没说话。那个4件套我用了，
很好用。周慧对4件套心心念念，说起保湿水，她就有说不完的话题。景嫣认真听着，时而补上一句，时而笑着点头，时而惊喜的点头，时而说上1、2句自己的建议。聊着聊着，时间不知不觉逝去，转眼就到了吃中午饭的时间。姐，去田嫣嫣吃。小安连忙举起胖爪子。于是景嫣6人兴高采烈去了田嫣嫣。恍然看到晒黑的李俊书，周慧惊得捂住了自己的嘴巴。李大哥，我还以为你……意识后面的话不对，周慧赶紧闭上了嘴巴，以为我整天以酒为伴，不知外面是河西，是吧？李俊书唇边扬起一抹苦涩的笑。周慧连忙否认，没有的事，没关系，我已经无所谓。说完，李俊书就提着蔬菜去了厨房。他变化好大呀！周慧望着李俊书的背影，满眼惊讶。这话刚好被进院子的福伯听见，他看一眼李俊书的背影，欣慰一笑：“我家少爷长大了。”福伯，没有慧茹姐的消息吗？周慧声音突然低了下来。福伯失望地摇头。见状，周慧就不再问了。等福伯走开，小安一脸神秘地看着周慧：“你好像跟李大哥很熟。”他呀，以前经常陪着慧茹姐到美人坊买胭脂和首饰。听你这么一说，李大哥还是一位痴情人。景荣笑眯眯总结：“那是。”周慧走到石桌边的石凳上坐下，又继续道：“他们以前每天都是成双成对，感情好的谁都离不开谁。我只是没想到李大哥家里会突然出事，慧茹姐会卷走李大哥所有的钱财。不过还留下了田嫣嫣给李大哥，也不算灭了良心。听你这么说来，你也不是很坏。”小安摇头晃脑，煞有介事分析：“我哪有？”周慧脸红脖子粗，景嫣和景荣摇头无奈笑。周慧明显就是被他爹给宠坏了。小安双手叉腰：“没有吗？还找人给我大姐和二姐套麻袋、打闷棍。我……”听到小安突然提到这个，周慧羞愧的想钻到石桌底下藏起来。我当然气坏了吗？最后不是没成功吗？幸好没成功。小安想到这个就来气，瞧着他气呼呼的小模样，周慧觉得他可爱极了。特别是白里透红的苹果肌，嫩滑嫩滑的，像刚剥了鸡蛋壳的鸡蛋般，充满了弹性与水润。小安猛地抬头，一眼看见周慧色眯眯地看着自己，顿时下意识双手环胸，一脸防备地瞪着他：“色狼，你看什么？怪不得朝大姐和二姐下黑手，现在就连他这么小的孩子都被盯上了。那他出门要不要请龚大哥贴身保护？”一屋子人嬉嬉闹闹，气氛好不快活。刹那间，景嫣那双灵动好看的眼睛停在了沈星身上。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景嫣不温不火的世界里多了这么一个神秘的男人。曾有很多时候，一度敏感的她不是没有怀疑过沈星是否就是吴晓峰，但是每一次都被景嫣给亲自否决了。沈星温文尔雅，而吴晓峰是战场上厮杀的猛将，二人相差甚远，实在无法令人将其联想在一处。而此时正逗着小安的沈星，似乎是察觉到了那抹强烈的目光注视，回眸之际，正巧撞上了景嫣的眸子。沈星微微一愣，随即很快投以一抹温润笑容。景嫣刹那间有些手足无措，身边人仍旧吵吵闹闹，唯独他们二人暧昧有意。景嫣收回目光，低头瞧着自己的鞋。他是有夫之妇，他的夫君是吴晓峰，他这么做是在犯错误。但是在抬头的时候，沈星早已经不在屋内。景嫣下意识地巡视了一番，仍旧没找到沈星。早此之前，沈星拉着小安离开了堂屋，看着大汉国街道上人来人往的街道，本该是国泰民安、一派祥和的生活，但此时的沈星脸上却并未表露出一丁点儿欣慰来。这次回来，他是带着使命的，而他身上背负的使命，从他出生的那一刻便是注定摆脱不掉的。沈星弯下腰来，刀刻的脸颊上一双好看的剑眸，带着几分突然的英气与凌厉，语气还是一般的温柔。
小安，你先回去，听话，不跟小安一起回去吗？沈星摇了摇头，伸手摸了摸小安的小脑袋，道：一会儿，小安似乎是被沈星的转变吓到了，变得格外听话，果真蹦蹦跳跳回去。小安离开不久，沈星的身后便闪现出了一道黑影儿。将军，前线战报，加急。另外，宫内院密报，也是加急。您先看哪个？沈星捏了捏另一只手腕，似乎有些犹豫。他在边疆前线征战四方了这么多年，实则不过是为了朝廷卖命。至于宫里那老家伙领不领情，这么多年他早已不在乎了。唯独令其在乎的是边疆兄弟们的性命安危，以及整个国家的繁荣兴盛与国泰民安。可是他在乎的东西实在是太难了。将军，沈星收回思绪，问道：宫里有什么新指示？撤兵。您不必再回边疆，两国势必交战，舍城保大。您的新身份也已经颁布了。听此，沈星额头渗出了一层汗珠来，接过那卷小小的密报，他没有看，反道：备马去南疆。将军，您要抗旨。沈星冷冷一笑，老家伙可能不懂，亲情和友情是可兼得的。在景村，他是沈星和吴晓峰；但在疆场，他是一个无名无姓的铁血将军。待吴晓峰赶到边疆的时候，同生共死的将军兄弟薛玉安一身鲜血，见到他回来，神情动容，虽感动万分，却也不忘习惯调侃上几句。宫里突然撤兵，意味着他们常年固守的城池即将被敌军血洗。这一场血洗又意味着成千上万被国家抛弃的百姓命丧黄泉，亦或流离失所。这是吴晓峰最不想看到的，可也是他最束手无策的。城池被丢弃，吴晓峰带着薛玉安往景家村赶，奈何为时已晚，整个景家村血流成河。短短几天的时间，早已经悲怆血满地。吴晓峰发了疯地找遍整个景家村，却未找到景烟这个人，甚至是家人，都让吴晓峰悲痛万分。突然的暴乱，让景烟第一次感受到了战争的无情。他第一时间想到的不是自己，而是突然间失踪不见的沈星，即该如何保证家人的安危？奈何他只是一名农妇而已，一场大火他侥幸逃生，却丢了大部分记忆。景木南拉着小景，看着明黄色的马车远去，深深地叹了口气儿。小景仰起头，天真看向景木南，问道：哥哥，她是小景的亲姐姐吗？为什么我们要搬出宫来，住在这个鬼地方？景木南脸上闪过一丝怒意，却又低下身去，苦口婆心警告道：小景，她是我们的家人，这一点毋庸置疑。再有，从今天开始，哥哥希望你能把以前的生活全部忘掉，在景烟面前切勿乱说话，否则性命难保。记住没有？小景脸上附上一层惊恐，随即乖巧郑重点了点头。一场大火夺了景烟的记忆，但醒来后的景烟对那场大火还有点画面在，只不过却忘却了以前的人和事。在村里休养了许久许久，加上身边有亲人的照顾，景烟恢复得很快，也变得古灵精怪。景烟第一次见到吴晓峰的时候，还是在将军府替村里人送瓜果蔬菜。景烟是第一次见到如此温文尔雅的人，一身白衣长衫，分明的书生气息。不知道为什么，景烟却从能在他下意识举动中看到一抹灵力来。或许正是这种反差和神秘，让景烟对吴晓峰这个人有了点关注。之前他爬过将军府的墙头，正巧被将军薛玉安逮了个正着，面子上挂不住，一来二去，没成仇家，反倒成了好朋友。只是薛玉安为人爽朗，爱交友，到了景烟这里，觉得是个有趣的丫头，一来二去动了心。景烟知道薛玉安的心思，他是21世纪的人，不爱三妻四妾的家庭，心里别扭，时常推了过去。景烟虽住在村里，但好歹也是皇城脚下的宝地，人多也热闹，颇有商业头脑的景烟
自发地开启了医馆生意。生意起初倒是火爆，加上有薛玉安的捧场，倒是赚了一笔。但生意做久了，难免会生出各种各样的问题来，碰上碰瓷的自然不少。加上景嫣一人精力有限，开错药的麻烦倒是后患无穷又无穷。时间转眼即逝，这一日，皇城阴霾了多日的天空，罕见的开始放得晴朗。今日一大早，薛玉安便已经梳洗完毕，特意换了一身冰蓝丝绸，上面绣着雅致竹叶花纹的白色滚边，腰间则是一个麒麟青玉，配上早早选好的兰花香囊。9日披散的长发，也是用了羊脂发簪齐齐地束缚了起来。再配上薛玉安修长高挑的身材，活脱脱一副艳丽公子妆容。穿戴整齐的薛玉安忙不及用过早膳，便招来车夫，早早赶去吴府应约。今日正是薛玉安和吴晓峰相约探望景嫣的日子，略显急切的薛玉安倒是起得大早，但是到了吴府，却是吃了一记闭门羹，带的马夫连扣了吴府3下大门，才算是扣开了紧闭的房门。薛玉安被下人客气地请到客房稍作休息，一盏茶功夫，才迎来貌似起晚的吴晓峰。薛兄久等了，昨夜有些忙乱了，睡得着实晚了些，望薛兄不要责怪才是。吴晓峰大早便被下人叫了起来，睡眼朦胧的他，正当不明所以之时，才得知自己的好友薛玉安一早来访。吴晓峰当即幡然醒悟，这一日可不正是自己和薛玉安相约之日，只怪自己昨夜翻书很晚，一直有疑问不明，思索良久无果，倒是把今日之约给忘得一干二净。这边连忙洗漱整理了一下，便急忙赶到客厅与薛玉安相见，还不忘连忙致歉，说明所以。薛兄莫怪，我可是不忘今日要陪同薛兄探望之责。吴晓峰致歉之后，还不忘调笑了薛玉安一番，一来说明迟到之意，二来也算是告诉薛玉安自己没忘和他之约，当真是起晚了而已。薛玉安见吴晓峰还有些睡眼朦胧，当即也是知道了，必然又是昨日用功至深夜所致。两人友好至今，薛玉安对于自己这位好友用功的坚持可是深有体会的，当即也并未在意，倒是听到吴晓峰的那句调笑，不免有点羞涩。吴兄可是调笑于我，倒是你这晚起之事我都不再追究，没想却先被你调笑了一番。当即两人相视而笑，也算是风轻云淡草草飘过此事。待得吴晓峰匆匆整理下衣衫，换了身长白大褂，连早膳都来不及用，两人就匆匆乘坐一架车辇，朝着景嫣所在的村庄走去。由于天气放晴，皇城又是秋高气爽之时，这一路走来，两人也是揽尽路边美景。车辇内不时传出两人欢快的笑声，想来是相谈甚欢，相较两人一路说笑赏花吟诗。此时的景嫣却要忙碌得多了，连天的阴霾，这几日村里的浓雾大多闲置了下来，天空刚一放晴，景嫣这位村里的大管家就忙不得不可开交了起来，从早晨忙到现在，还未曾稍作休息。此时刚刚得到一点喘息的机会，此时年纪上幼的景小景从田地里飞奔了回来，口里还连声喊着：“姐姐，姐姐，有马车，有马车！”景小景因为年幼的关系，尚未去书院读书，一是因为年幼，二来这里方圆数里也确实没有一个像样的书院。景嫣倒是想着，等这段忙完可以筹划一下，毕竟村里孩子也不少，有很多都已经到了可以读书写字的年龄，但是因为家境或者其他原因，迟迟没有进入书院读书的机会，所以一大早，景嫣的哥哥景木南便带着年幼的弟弟去了田里，顺便帮整日被景小景缠着的景嫣减轻下负担。景嫣刚刚回到家里稍作休息，就看到景小景一边奔跑一边喊自己，还以为出了什么事情，连忙放下喝了一半的茶水，迎接上飞扑过来的景小景。见景小景脸上挂着昔日不变的俏皮笑脸，声音也不似多么急切，心里稍稍放下了点不安，
连忙问道：“怎么了，小景？跑这么快干嘛？你不是和哥哥一起去田里抓野兔了吗？怎么跑回来了？”景小景扑到姐姐怀里，扭了扭身子，换了个舒服的姿势。听到姐姐的问话，连忙道：“姐姐，有马车过来了，哥哥让我先回来告诉你一声，哥哥先去迎接呢。哥哥还说让你梳洗打扮一番，好漂漂亮亮的。”景嫣听到这里，已经大致可以猜到，一定是薛玉安来了。毕竟自己和薛玉安的事也不是什么秘密，能让哥哥如此交代，必然是薛玉安今天来访了，所以哥哥才会交代小景提前回来通知自己一声，好让自己有所准备，好梳洗打扮一番。毕竟景嫣整日里同村民一起忙着地里的农活，也没多少时间梳洗打扮，活脱脱一副村姑扮相。景嫣稍稍打量下自己的衣着，确实也有些好笑，因为一早就在忙的缘故，衣服上此时竟然有点泥垢沾染其上。他也不想薛玉安大老远跑来，见到自己这样一副模样，当即拍了拍怀里乱拱的弟弟：“小景乖哦，先放开姐姐好不好？姐姐去换件衣服，就来陪小景玩好不好？”景小景虽然年纪上小，但是也灵巧懂事，慢慢放开抱紧的姐姐景嫣，奶声奶气地说道：“好的姐姐，快去吧，哥哥也是这样说的呢。”景嫣拍了拍弟弟年幼的小脑袋，让他先出去玩耍，而自己则是连忙回屋换衣服去了。这时景木南则是已经带着薛玉安和吴晓峰来到了村口。当景木南见到薛玉安的时候，吴晓峰正巧刚从马车上面下来，两人对视了一眼，竟然默契的都没有说话。景木南只是拉着薛玉安聊了些无足轻重的事情，景木南也只是礼貌的客气一下，也不过多的接话，也不太显得过于生疏。两人有一句没一句的搭着话，倒是一旁的吴晓峰从始至终没有说过话，看着一旁的村间小路，也不知在思考些什么。待到景木南将两人带到家里，此时的景嫣已是梳洗完毕，换了一身淡紫色长裙，外面是一件浅紫色的薄纱，额间的刘海也是特意整理过了，齐齐地遮盖住额头上残存的稚气。薛玉安见景嫣这一身打扮，不禁心里一动。景嫣此时这身打扮，不仅比往日装扮严肃了许多，并且还将原本还有点稚气未脱的脸庞衬托得有了些许贵气，疏丽清丽的玉颜显得更加楚楚动人。薛玉安不禁有些失神，在薛玉安愣神的空档，景嫣看到了站立一旁的吴晓峰，当即两人双目相对。景嫣想上前搭话，吴晓峰却提前了一步，用手碰了碰一旁发愣的薛玉安：“这位便是你口中所言的那位姑娘？”语气平淡不惊，不显一丝乱色。“哦，倒是我失礼了，只顾看嫣儿今日扮相有些失了神，都忘记介绍了。”说着还尴尬地笑了笑，却不知一旁的吴晓峰听到嫣儿二字的时候，身体不住地轻微颤了一下。正当薛玉安整理下衣冠，准备介绍双方认识的时候，出去玩耍不多时的景小景此时却刚好回来了，见到一旁气质出尘的吴晓峰，便率先开了口：“大哥哥，你来看小景了吗？你上次走的时候说会回来的，可是你都好久没有回来了。”景小景说着，还有点眼泪汪汪的感觉，一副可怜模样，完全将薛玉安晾在了一旁。景小景童言无忌，当即就把景嫣和吴晓峰相熟之事暴露了出来，并且从景小景的语气中看出，他们并不是简单相熟而已。倒是薛玉安原本抬起的双手有了点迟钝，慢慢放了下来，原本嬉笑的脸上也渐渐的有点不知所措。“原来你们认识啊，还搞得我要介绍。你们认识怎么也不和我说一声？小峰，这就是你的不对了。”薛玉安说完，还接连笑了几声，看来是并不在意吴晓峰隐瞒了。吴晓峰见兄弟如此豁达，心生一丝愧疚之情，便言道：“不是故意要隐瞒薛兄的，只是真正不知薛兄所言朝思暮想之人，原来是景姑娘。我也是在见到木南大哥方才醒悟，
吴晓峰连忙解释一番，语气也确实恳切。站立一旁的木南眼见两人如此，也连忙解释道：“见到吴公子时，我就有所设想，但见两位一同而来，还以为是熟知我家嫣儿，方才一同前往。看来是我考虑不周啊，还请两位不要见怪才是。”这一番解释下来，倒是当事人景嫣从未张口。吴晓峰确实对自己兄弟含有愧疚之意，言辞诚恳。薛玉安也显得豁达大方，而景木南则是表现得圆滑不少。此时竟然和他憨厚的形象有些不相符合。景嫣见景小景出现之后，就有所准备了。毕竟景小景可是好多天都在念叨这个小哥哥的，想得不行，这次终于见到真人，当然会急忙表现得亲热点。所以景嫣就算早有预料，也没有提前阻止景小景，只觉得自己和吴晓峰相熟之事，并非什么见不得人的，没必要遮遮掩掩。如若薛玉安因此怪罪自己，或是其他，那景嫣觉得还真要再好好考虑一下自己和薛玉安的关系了。毕竟自己可不喜欢那些封建束缚，自己是个现代人，并非什么古代封建的小媳妇。原本可有可无的一件事，经两人稍稍解释过后，就显得和蔼了许多。但是薛玉安依旧坚持要做一番介绍，重新介绍一下自己的这位好友和景嫣认识，又是一番客套。虽然刚开始有点小小的尴尬，但是薛玉安和吴晓峰两个并非什么心胸狭隘之人，所以相处起来也并未影响这次相聚的气氛，依旧热闹和蔼，好不快活。两人到来之时，虽然是从一大早就开始出发，但是因为景嫣所在的村庄和皇城相距可有些距离，两人乘坐的马车也是徐徐前进，一路游览这风景。所以到达景嫣村庄的时候，已经接近中午时分。刚刚放晴的太阳也是处在了天空正中。简单相聚之后，景嫣便让自己的哥哥景木南去田里打些野兔。此时正值初秋时节，野兔正是最为肥美的时间。于是景嫣决定做一道拿手菜——红烧兔头。景木南领命前去，刚要走，此时一旁的薛玉安则拉着景木南道：“木南大哥，可否带我一起前去？我想与木南大哥比比剑术。”薛玉安原本想着陪陪景嫣，顺便培养下感情，但是景嫣以厨房种地闲杂人等不可入内拒绝了。无奈下，眼见吴晓峰和景小景一边玩耍，感情越发的亲密，自己也受到启发，聊媳妇没机会，那就先和大舅子拉拉感情，所以才有了这么一出。景木南见薛玉安突然要随自己一起去狩猎，也没有多想，递给薛玉安一把长弓，就带着他朝田里走去。毕竟属于郊区地带，这一带的野兔数量真的不少，又加上景嫣将这一带改造打理之后，野鸡野兔的数量就变得更多了，所以也不用跑得太远，就可以有所收获，倒也不用牵马。两人就这样走着去了。另一边，和景小景玩耍的吴晓峰却显得越加的和睦，隐隐有些这俩是亲兄弟的错觉，宠溺的不行。景嫣洗刷了一下，备好要用的各式调味料之后，便想起来自己的弟弟景小景来。以前这个时候，景小景可是跟在自己屁股后面，就等着吃呢。今日竟然不见了踪影，不禁有些好奇起来。景嫣出的门外，就看见吴晓峰和景小景玩起了骑大马，不禁有些诧异。要知道，吴晓峰可是个秀才，在古代那个封建思想浓郁的年代，这样让一个小屁孩骑在自己脖子上转圈圈的事情，可是真的算作有辱斯文了。可吴晓峰竟然带着景小景玩得很开心。景嫣见到两人开心模样，虽不忍心打搅，但还是开口提醒小景不要无礼，怎么可以和吴晓峰哥哥玩骑大马的游戏呢？快下来，多虑了，我和小景本就投缘，这番戏耍无妨的，小景开心就好。玩得正尽兴的两人，突闻景嫣的声音，吴晓峰却并未停止，
依旧驮着景小景上下起伏的来回跳动。骑在吴小峰肩膀上的景小景还不时发出欢快而稚嫩的笑声。既然吴小峰都如此说了，现在也并无外人，景嫣干脆就放两人玩个尽兴，当即就找了个躺椅坐下，一边等着哥哥回来，一边则是欣赏这有些怪异的温馨时刻。吴小峰见景嫣就搬了个凳子坐了下来，也不好意思一直驮着个孩子玩耍，于是把景小景放下来，让他去一边玩耍去了。整个庭院里此时就只剩下景嫣和吴小峰两个人。景嫣看到吴小峰放下小景，起身又搬来了一个凳子，歇息会吧。此时的景嫣不知怎么了，说话竟然有些轻声细语之感。景嫣觉得这是因为吴小峰是个读书人，自己和他说话难得有些轻声细语，沾染一丝书生气质。吴小峰也不客气，景小姐也坐下休息一会吧。估计薛兄和景木南兄弟还要一会，他们两个还要比试下剑术如何，一时半会怕是回不来呢。顺势做了请的手势，倒是未失了礼节，礼貌非常。原来那日景小姐拒绝于我，是因为薛兄的缘故，看来是在下失礼了，还望景小姐不要怪罪才是。吴小峰停顿了下，看了眼一旁的景嫣，见他并未有什么表示，接着说道：薛兄确实一表人才，为人谦逊有礼，并且身兼要职，倒是好的归宿，这样我也就放心了。相较而言，是在下略输一筹，还望景小姐不要见怪。景嫣也没有搭话，只是默默地看着吴小峰一直说完，两人也就相继沉默了下来，相对无言。其实就这样看着他，幸福也是挺好的。吴小峰心里默默地想到，但心里多少还是有些苦涩的。他只想着能尽快把心底这份感情深埋起来，祝愿他能和他的兄弟幸福。哎，吴哥哥，你有所不知，这段时间发生了什么？恐怕我们以后的日子又要不好过了。景小景像一个小大人似的苦着脸说道：小景，莫要乱说，没什么事儿的。景嫣慌忙阻止道，本来就拒了他的心意已经十分过意不去了，又怎么能让他因为自己的一时大意费心呢？但察觉到不对劲的吴小峰却是感到了景嫣一定是有事情瞒着他的，但见他极力阻拦之下，也不好多问些什么了，只是暗暗地记在心里了。薛玉安和景大哥回来的时候，收获颇丰，热热闹闹吃过了饭，家里这才安静了下来。景小景是个皮孩子，缠着吴小峰一直玩。薛玉安此时坐到了景嫣身旁，穆大哥见此起身离开。嫣儿，不如你还是跟我回府吧，离开这个地方吧，我会给你更好的一切，保护你不再受欺负了。薛玉安又一次询问景嫣的意见。吴小峰看见景嫣一脸为难却又纠结的神情，便起身叫起了景小景：小景，好久不见你了，不如我带你出去玩吧。好呀好呀，小景好久都没有和吴哥哥一起去打猎了呢。说罢，景小景就欢快地拉走了吴小峰，去了村庄里的后山。屋内就只留下了景嫣和薛玉安两人。望着正犹豫不决的景嫣，薛玉安一把上前，紧紧拉住了她的手，深情说道：嫣儿，跟我回去吧，我绝对不会再让你受一点委屈了。如果你愿意，把你的家人也接到府内，我会像自己亲人一样对待他们的。望着自己倾心的男子，眼眸里满是温柔，景嫣心里也不禁被深深打动了。若是真的能跟他远走高飞，真的会拥有所谓的幸福吗？这个词对他曾经遥不可及，但现在好像就那么近在咫尺地摆在他的面前。小景，你刚刚说医馆发生了好像很大的事情，到底是什么事情？吴小峰一边将捕兔的陷阱做好，一边漫不经心地问道：哎，姐姐前几日也不知道是怎么了，老是心不在焉的，不知道心里在想着些什么。景小景将布置好的陷阱撒上落叶后，疑惑说道：那一日，有个病人来到医馆抓药，姐姐也是恍恍惚惚的，竟然给抓错了药。后来那人找到医馆，说自己的病情吃了药后更加严重了。说到这里，
小小年纪的景小景重重叹了口气儿，继续说道：“事情越闹越严重，姐姐就拿来了药片给那个人服下。虽然说那个人的病也得到了很好的救治，但是自从那件事之后，来医馆看病的人越来越少，医馆现在也是越来越冷清，恐怕我们以后就又要没有钱了。到时候那帮老女人就又要来嘲笑姐姐了。”景小景越说越气，一想起姐姐要受欺负，她便气愤得不行。这样啊？吴晓峰摸摸景小景的脑袋，笑着说道：“放心吧，只要我在，就不会让这件事发生的。再说了，小景，人非圣贤，有些错误是谁也不会避免的，懂了吧？”小景明白，不会怪姐姐的。我可是最爱姐姐的人了，就算全天下的人说姐姐错了，我也会站在姐姐的一面，因为小景相信姐姐，姐姐是世界上最好的人呢。景小景抬起稚嫩的脸庞，一字一顿铿锵的模样，有趣得很。吴晓峰不禁笑出声来。傍晚，吴晓峰一回到府中，便立即叫来几个贴身的家仆，明日你们再叫上几名丫鬟跟我出去一趟。他低声认真地吩咐下去，不望他能回心转意，只愿他能够帮上他一把。第二日一大清早，吴晓峰就换了身打扮，带着同样几个村民打扮的家仆，悄悄地去了景烟所在的村庄。低声吩咐好后，吴晓峰又分散给了他们一些散银，便让他们四散而去了。乔装打扮的吴晓峰显然已经变了个模样，肤色黄暗，粗布衣衫，但只有一双眼眸折射出不凡的气度。他马上来到了上次那户景烟错诊的人家，看见了外面倒也不错的庭院，想必也是一位家境不错的人家。小弟急于赶路，甚觉口渴，可否能进来讨口水喝？吴晓峰在院外喊道。不一会儿，一位抱着孩子、衣着艳丽的妇人就拉开了门。在看见吴晓峰后，虽然眼里闪过一丝不耐，但还出于客气，还是让他进门。这孩子倒是生得好生俊俏，看这气色好得很。吴晓峰接过妇人倒的茶水，毫不犹豫地喝掉后，赞叹说道：“那可不。”妇人一听见有人夸赞他的孩子，立刻喜笑颜开，回道：“哼，要不是那个景神医刚开始开错了药，说不定我的孩子气色早就这样好了。”说起那个景烟开错药的事儿，妇人的眼里便立马被怒火取代。听说后来景神医又开了药，吴晓峰不慌不忙地问道：“哼，那又怎样？刚开始他就不应该开错药，让我孩子遭受苦难。再说，他一个医生给人开错药，也活该他的医馆开不下去，谁再敢拿自己的孩子冒险？”妇人越说越气，吴晓峰见此，连忙出声打断道：“可是他现在开的药不是很有用吗？要我说呀，这人非圣贤，孰能无过呢？只要自己孩子现在健健康康的成长，就是最开心的事儿了。纠结景神医这一件事情不放，未免有些过于狭隘了些。毕竟景神医当初可是救了全村庄。”妇人忽然安静下来，精明的眼珠转了转，想来也是，要不是景烟那个丫头帮助全村的人保住了地，她和丈夫也不会靠这几十顷地发家致富。如此说来，倒是真有些要谢谢那个景烟丫头了。你说的也是在理，我一个富人家虽不懂些什么大道理，但是我从小生活在村庄里，这些小道理我还是懂得的。妇人俗艳的脸庞上褪去了一些尖酸冷淡，低头看向自己怀中的孩子，连声音也放缓不少：“打扰多时，多谢收留，我也要去赶路了。”吴晓峰满意的离开，心想着刚刚分散下去救济贫困人家，顺便宣扬一下景神医威名的家仆也该回来了。因为吴晓峰的暗中沟通与做的那一场戏，景烟医疗事故的风波才算基本过去，医馆也重获生机。虽然比不上以往那么热闹，偶尔零星几个人，但是历经上次事故还能恢复到这种程度，已经很不错了。景烟相信，日后只要自己不再犯前一段时间的错误，医馆一定能变得更好的。这一日，景烟感觉有点累，便未去医馆，
而是坐在了自家的院落里沐浴阳光，显得有些慵懒，还时不时端起茶杯喝口茶，真是好不悠闲。在这种环境下，他的眼睛渐渐眯起来，头一点一点的，很显然已经困倦了。这时，薛玉安阔步走来，看着他此时的模样，不禁轻笑了一声，真可爱。景嫣听到声音，猛地睁开眼睛，瞬间清醒过来，看向声音来源的方向。这是他前世身为杀手养成的警惕性。待看清楚是薛玉安后，他才放松下来，脸上扬起一抹淡笑。玉安，我来是想问问那日我说接你回府，并将你一家人都带过去的建议，你想的怎么样了？薛玉安来到景嫣旁边，十分温柔。景嫣有些恍惚，近日因为医馆重获生机，她一忙了起来，差点就将此事给忘记了。她垂下头，思考着这件事的可行性。其实实话说，她对薛玉安的建议还是有些动心的。毕竟将军府地处京城那等繁华之地，若是去了那里，家里人应该能过得好一点了。小景有将军的这层关系，想来在京城也可以进一家好一点的书院读书。而且他其实也有自己的私心，跟随薛玉安一起去的话，他就可以与他生活在一起了。景嫣回忆起前些日子自己是何等的担忧，以致造成了一些严重的后果，他就愈发想与他在一起了。爱人不在自己旁边的滋味，他真的不想再尝一次了。若是他们都在一起的话，他应该会很幸福的吧？景嫣这样想着。可若是去了京城，他现在的医馆要怎么办？而且最主要的是，景嫣想到自己以前对于他妻妾的猜测，便愈发纠结了。良久，他决定趁此机会向薛玉安了解一下他府中都有何人。玉安，我想问你一些事情。景嫣坐直身子，满脸郑重地看着他说道。薛玉安挑了挑眉，心里一阵激动。你问，看他这副模样，难道他同意他的建议了？或许别人他肯定会同意，但是若是这人景嫣的话，他还真的不敢确定。毕竟他与旁人不同，不然他也不会喜欢上他了。你的建议我很认真地思考过了，我觉得这是可行的。景嫣说到此处，肯定了他的想法，但却话音一顿，又转折道：但是此事也有些许的问题，我想问的就是你家中的情况。他不喜欢话中藏话，谈个事能把人累个半死，所以他选择直奔主题。薛玉安脸上浮现出一抹笑容，他这是真的同意他了，那以后他们可以生活在一起了。兴奋之余，突然想起他的问题，他认真地问答道：我府中现如今有正室一位，还有一房妾室，共育有2子。他并没有选择隐瞒，因为这从他一个男人的角度来看根本不算什么，3妻4妾本就是一个很正常的事情。景嫣听到薛玉安的问答，确实有些失落。明明他早就想到了，不是吗？以薛玉安的年纪，有妻妾孩子也实属正常。可他不是这个时代的人，对于此事他还是有些抗拒的。只见景嫣紧握双手，指尖有些泛白，垂着头看不清神色。他有些不明白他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反应。在他看来，他那么聪慧，应该能认清楚自己的身份，一个农女能嫁给他为妾都是不错的了，难不成他真的想为妻？薛玉安有了这个猜测，便郑重地再次说道：你若嫁与我，那便只能为妾，这是我也没有办法。且不说我对正妻很满意，并未打算休妻，再说你的身份便决定了你此生嫁与富贵人家，绝对不可能为妻。他说的话毫不留情，但却也是事实。就算他对景嫣如何喜欢，景嫣的仪表与言谈也配得上正妻之位，她的农女身份却改变不了。在京城，从未有过农女做权贵人家之妻，就连妾也是极少的。他觉得景嫣应该理解他，不关乎名分，只要他宠她不就好了吗？景嫣在意的并不是这个，她不是想要薛玉安休妻，她也没这本事。她的身份她自己清楚，也知道自己要想为妻，除非就在自己这村里找个人嫁了。可她要的不仅仅是一段婚姻。景嫣苍白着脸，略有些苦涩，只能微微摇了摇头。嫣儿，
我知晓你并不好受，但这只是实话罢了。我不想骗你。”薛玉安不忍心看他这样，安慰道：“我爱你便好了，不是吗？将来进府有我护着，谁又敢来欺负你？”最后一句话他说得极为霸气，他看景嫣摇头，就知道他不是想要正妻之位。那为什么他会是这副模样呢？景嫣此刻一点都不想说话，他想要的不过是一份不掺任何杂质的感情。为妻为妾亦不过是一个名分罢了，就算是为妻，他没有感情，一切不过是空谈。他在意的也不是这个，他在意的是，他若是进了将军府，他就相当于第三者。景嫣的现代思想让他接受不了自己会成为别的家庭里的第三者，破坏别人之间的感情。或许对于这个时代的人来说，这不算什么，但是他不是啊。对于三妻四妾的说法，他本就不认可，又怎会能接受自己成为这中间的一人？景嫣此时听到了将军府的情况后，有些纠结，究竟还要不要随薛玉安去京城？景嫣思索良久，薛玉安也不急着要答复，只是在一旁静静地等待着。薛玉安明白，对于这件事情，景嫣是要好好想一下。之所以以前景嫣没有询问过自己以及家人的情况，以景嫣的聪明伶俐，必然对自己早有妻妾是有些准备的，只是一直没有勇气面对。现在既然他亲口问了出来，必然是要准备做个了断了。如若景嫣过去了心里这道坎，那么自己和他就再无芥蒂；如若过不去，恐怕自己和他只能算作有缘无分了。因此，薛玉安并未急着要答复，而是在一旁静静地等待着景嫣慢慢考虑。良久，景嫣多次欲言又止，几次张嘴都没有说出什么言语来，玲珑小嘴张了又张，说不出话来。嫣儿，不必说了，我知道此事让你为难，所以我也不急着让你这么快地回复我，我可以等。等你想开的那一天。薛玉安眼见景嫣几次欲言又止，便知他还未做出决定，只是依旧在矛盾之中，自己绝对不能够催促与他，给他造成心理压力，于是出言安慰。景嫣几经挣扎，身为一个现代人，其实当他知道薛玉安已有妻妾的时候，已经做好了决定。现在之所以有些纠结，是因为原本打算好自己的哥哥景木南将来是要跟着薛玉安入军从戎的。自己的哥哥空有一副好本事，但生性憨厚老实，为人过于呆愣木讷，真让哥哥一人从军，说实话，景嫣真的不放心。要知道生人在外，人心不古，但现在自己要是拒绝了薛玉安的提议，那景木南是否依然要随薛玉安前去从军呢？这才是现在景嫣显得纠结万分的原因。显然薛玉安会错了意，考虑周当，景嫣也不再矫情，直言道：“你的提议我确实有些考虑，所以此事我考虑良久，还是准备直言于你。我做不到，谢谢你近日来无微不至的照顾，还希望你见谅。我还是希望能找一个一生只愿陪我一人的相公。”景嫣性格原本就有些强势，此言更是直言不讳，语气强硬，哪有一点歉意之意，甚至言语中有些责怪薛玉安的隐瞒。景嫣向来也是这么强势的人，不熟的人就不会完全了解他。薛玉安闻言有些愣神，虽然对于景嫣的性格早有了解，但是看来自己的了解还只是九牛一毛，远远不够能达到懂他说服他的地步。这个女子的思维方式果然同凡尘女子天差地别，她此言之意竟是怪罪自己隐瞒妻妾。男人三妻四妾再平常不过了，更别说他还是个有钱的人，有美妻美妾不是很正常吗？隐瞒他也只是想要有个更好过的方式罢了。薛玉安不禁想到此后，竟有些想笑。嫣儿莫怪，我不知原来你这么在意这点，倒不是我有意隐瞒，只是想着虽不是正妻之位，但只要我宠你爱你，或可弥补。看来是不行了。薛玉安显然再次会错了景嫣表达的意思，他明显觉得景嫣之所以在意自己的妻妾，是因为正妻的名分，这是从他那个封建思想浓郁的时代出发考虑的。
但显然景嫣不是那个时代的人，至少灵魂不是。就算讲究入乡随俗，但是底线也是不能犯的，这就是底线问题了，绝不退步。景嫣真的是想要找个一生爱一人的纯粹的感情，和其他无关。但是不论如何，当薛玉安听到景嫣要拒绝自己的时候，他竟然有点瞬间的放松，才会有了开始时有点想笑的冲动。实在是因为薛玉安一直被景嫣所吸引，但是明明感觉自己可以爱她一生的，可是每次和景嫣相处的时候，尤其是在单独相处的时候，薛玉安都隐隐感觉有一丝莫名的压力，一丝说不清道不明的压力，一直悬浮在自己心头，搞得薛玉安每次和景嫣相聚之后，都有一些精疲力尽的感觉。说实话，真的不好受。所以当景嫣拒绝自己的时候，那种放松释然的感觉，竟然隐隐超越了悲伤。薛玉安确定自己是爱着景嫣的，但是这份爱有点沉重。对于薛玉安来说，还不如此时这样，两个人既然说清楚之后，可以安安分分的做个朋友。薛玉安真的有点受不了那种压力的感觉，看薛玉安竟有些释然的调笑，搞得景嫣却有些不好意思起来。明明是自己拒绝了人家，事前也没有询问清楚，现在自己倒有点想要责怪的意思。景嫣见此，趁机转换了个话题：“我虽然不能陪你一起回薛府，可是我的哥哥有些本事，为人也着实憨厚老实，还希望你能够帮忙照顾一二，好歹让他入军磨练，也好护你左右。把他交给其他人，我着实不太放心。思来想去，也就你一个靠得住的了，还希望你不要介意。”景嫣不止拒绝了薛玉安，竟然顺势提个让他带着自己哥哥的要求。但罕见的薛玉安竟然没有推辞，还连声夸赞景木南的剑术了得，并提议过几日便带他随自己一同前往进入军营深造，并表示有自己照顾景木南，还让景嫣安心云云。薛玉安虽不至于如何生气，但是再待下去也有些尴尬，再加上天色也已不早，这里距离皇城还有段距离，便带着吴晓峰告辞回去了。薛玉安走后，景嫣便找到了穆大哥：“大哥，入军从容之事，我已经和玉安提议了。他也表示你过几日就可随他一起进入军营深造，所以这接下来的几日，地里的农活你就先放下来，好好收拾一下，等待这进入军营吧。”景嫣虽言语平淡，不见一丝波澜，但是心里着实不太好受。自己这个便宜哥哥虽然不善言辞，但是为人忠厚善良，对自己照顾有加，让景嫣体会到不少温暖。此时自己亲手要送他去军营历练，也感觉有些舍不得。但是景嫣不是感情用事之人，既然决定了，便不会更改，所以也只是交代了下自己这个哥哥一些简单的注意事项，还隐隐透露一点在外的艰辛，还有人请的冷暖。嫣儿，你就放心吧，景木南脑子不差，何况他这个妹妹看似淡定从容，说出的话来却是十分担心。那哥哥先回去收拾收拾吧。景嫣看到木南认真的表情，便知道他是听进去了，看着大哥离去的背影，心中莫名有些怅然。薛玉安再次离开，这回连景木南也要自己出去打拼了。虽然这一切都是他自己做的决定，但是看着他们一个一个离开自己，心里还是会不好受。可他不后悔，薛玉安的事情他永远也不会妥协，这是他的坚持与底线，绝不畏怯。姐姐，姐姐！还未看到人，便听见声音从远处传来。景嫣脸上浮现出淡淡的笑意，听声音就能知道肯定是小景来了。他本来因为大哥离去的失落也被冲散了不少，他双眸满含宠溺地望着一蹦一跳跑进来的景小景，嗔道：“慢点跑，小心摔着。”对他来说，小景虽是自己的亲弟弟，但事实上就跟自己的孩子差不多，乖巧灵敏，惹人心疼。什么事这么兴奋啊？说来也给姐姐高兴高兴。小景像炮弹一般冲进客厅，到景嫣的面前了，才猛地刹住步伐。
圆嘟嘟的小脸因为刚刚的一番剧烈运动而泛红，跟个熟透的苹果似的。他得意地朝景嫣瞧了一眼，那眼神仿佛是在说：“你也有不知道的事情啊，来求我呀，求我，我就大发慈悲地告诉你。”噗！景嫣看着小景那洋洋得意的眼神，忍不住笑出了声。小景这副模样简直不要再可爱了。他没有在意他想要传达的意思，他知道他不过是开个玩笑罢了。不过景嫣觉得自己此刻应该配合一下小景，于是头一次用了从别人那看来的撒娇口气说道：“好弟弟，你就告诉姐姐吧。”小景自是第一次看到景嫣如此，觉得有些稀奇，便没有再卖关子了，激动地道：“姐姐，你知道吗？咱们家的生意竟然恢复了。”什么？景嫣差点以为自己耳朵听错了，看向小景。小景自是知道姐姐心中所想，郑重地点了点头。景嫣知道她不会骗自己的，整个人仿佛都要飘起来了。为生意的事烦心了那么久，她本来都想放弃了，没想到现在竟然好了。感到惊讶之余，她听到生意二字，又不由自主地想起了薛玉安。说来，他也曾为他解决过一场麻烦呢，还教木南武艺，带小景抓鱼。也正是因为他这些想要积极融入他这个家庭的举动，他才逐渐倾心的吧。可惜他们并不是一种人，也不知道他现在如何。此次他对他说出了那么一番话，他怕是十分不能理解吧。原来想要一份纯粹的感情，真的就这么艰难吗？景嫣的笑容带着3分自嘲，7分苦涩。本来正激动地说着现在生意如何的小景，渐渐没了声音。他能感觉到景嫣此时心情不太好。姐姐为什么会不开心呢？明明之前她心情还是很好的呀。可她说完生意好了之后，她竟突然不高兴了，说是她不想让生意变好，这是不可能的。这还是姐姐花了很长时间才使这些生意走上正轨的呢。而且之前生意冷清时，姐姐亦是非常苦恼的，这份用心做不了价，那又会是什么原因呢？小景无法理解，于是她决定直接问景嫣：“姐姐，你为什么会不开心呀？”景嫣抬眼望了小景一眼，却没有回答，只是伸手揉了揉她的小脑袋。不是她不乐意说，而是说了小景也不会理解的。她还小，却也应该知道3妻4妾是这个时代每个男人应享的权利。她说了又有何用呢？之前因为家人的温暖而愿意融入这个世界的她，又觉得她终究还是与这个世界格格不入。不过景嫣就在这时猛然想起来，小景方才说的是生意变好了，这怎么可能呢？除非有人帮她，那会是谁呢？他脑海里第一个出来的人影是薛玉安，可薛玉安回来也没做什么事啊，就向他征求了一下随他一起去将军府的意见，他拒绝后，他便直接离开了。可不是他，还会有谁呢？景嫣第一次觉得事情有些头疼，他不喜欢欠别人人情，既然帮了，他便一定会找机会还回去。小景，你知道我们家的生意为什么会恢复吗？景嫣还是觉得先问问小景看看，万一他知道呢？小景亦没有纠结刚刚的问题，听到姐姐的问话，便皱着眉头思考了一下，摇了摇头，不知道。景嫣轻蹙眉头，叹了口气，那便只能等有机会再寻找了。大伯，下午好啊！景嫣得知生意恢复后，自是赶紧回到了他的医馆，与旁边的一位中年大叔打了个招呼。那大叔看到景嫣，满脸堆笑，一改之前那平淡的态度：“嫣儿丫头好啊，之前是我们大伙对不起你，大叔在这代大伙给你道歉了。”在看到他听此言，连忙摆手说没事的时候，更是一脸真诚：“如果不是先前有人来与我们说了一些事，我们也不会认识到错误呢。嫣儿丫头对我们有恩，我们又岂能因为那一时之错而不再信任你？”景嫣随即便与大叔攀谈起来，两人都是满眼欢乐。也正是因为这次交谈，让景嫣有了一些猜测，帮他的人应该就是吴晓峰。他没想到他在他拒绝他的情谊后，还能待他如此用心。其实这样看来，薛玉安又何时注意到过这点呢？
此次如果不是吴晓峰的暗中帮忙，他的生意要想重获生机，还不知道要到何时呢。景嫣的心中充满了感激。在医馆的这几天，景嫣的生活也恢复了以前的快乐。但是由于担心哥哥，几天饭吃不好的景嫣打算去看看他。夫人，景小姐现在正在府外等候接见，说是要见见将军和他哥哥的。家丁向夫人通报。哦，景小姐来了，那就赶快请进来吧。薛玉安的正房此刻正端坐在客厅，他仪表端庄，面目清秀绝俗，容色照人，举手投足之间都带着与众不同的镇定与优雅。而此时此刻的薛玉安却和小儿子正在府内的后花园里亲昵地玩闹着。在远处亭子内歇着的姨太太，也就是这小儿子的生母，也在恬淡满足地看着许久未见的父子在一起嬉戏，全然不知景嫣的到来。景小姐请坐，来人上茶。正是不急不缓地招呼道，让下人沏了最好的茶端上。谢谢。景嫣接过茶说道，眼神似有似无地打量而去。眼前的女人成熟庄重，这气场风度恐怕也不是一时半会能假装出来的。景小姐还请稍等，我已经吩咐下人去通知景小姐的兄长了。至于将军，此刻可能是在后花园吧。不如景小姐随我去后花园一趟，寻得将军吧。景嫣不好再推辞，只好随着正房去了花园。还没靠近花园，景嫣就远远地听见了院内嬉笑玩闹声，是薛玉安爽朗的笑声，夹杂着些许小孩子的声音。脚步顿然滞住了，景嫣不禁有些恍惚。如果他也有了孩子的话，薛玉安也会像这样陪着他吗？他是将军，身上负了不知多少人的性命和期盼，家国靠他，百姓也需要他胜。他的命就悬在刀刃上，这些他的女人不知等了多少年，一朝回府，他的孩子也念他这个父亲吧。想到这儿，景嫣不禁微微侧头看向在前的正室，他的背影瘦削，长发盘起，露出一侧白皙的脖颈，但步伐却坚定得很，一步一步地走在前面。她这样一个弱女子，在薛玉安不在的时候，一定承受了不少的压力吧。一面操劳着这偌大的将军府大大小小的事，一面又提心吊胆地期盼着他的夫君平安归来。我已经派人送了些银两送去景小姐村庄了，钱数不多，但救济些贫困人家还是可以的。察觉到景嫣的目光，正房回头徐徐说道：“这可怎么是好？”景嫣只好代表村里的人谢过夫人了。景嫣听罢惊讶道：“无妨。另一边景小姐兄长那里，我也会派人多加照顾的。毕竟景小姐是将军的救命恩人。”正房盈盈一拜，缓缓说道：“若是如此，那便谢谢了。”景嫣真诚地回道，望向正室的眼光也多了几分敬重。“咦，那个姐姐是谁呀？”爹爹，一声稚嫩的童声打断了玩闹。小孩指着远处的景嫣问向他的父亲。薛玉安疑惑地回头看，却遥遥地看见了景嫣和他的夫人走过来。“嫣儿。”薛玉安惊喜地说道，说罢便走了过去，紧紧攥住了他的手。正房眼底划过一丝难以察觉的痛苦，他没有想到自家夫君竟然对这个女子的感情有这么浓烈，一见面就连自己也顾不上了吗？心里虽然感伤，但依旧循礼拜见了他的夫君。“将军，景小姐这次是来寻兄长和将军的。既然如此，那臣妾便先退下了。”“嗯。”薛玉安随口答应道，一个眼神也没舍得给，仿佛毫不在意自家的正房妻子一样。看在别人眼里，心思各异。得了允许，正是将年幼的孩子抱走了，随在他身后的姨太太也跟着离去。大家都眼瞅着明白，这个地方不能继续往下待了。而在一旁的景嫣却看见了正室离开时眼神的变化，心里蓦然就被一种莫名的悲伤淹没了。景嫣缓缓抽出了自己的手，饶是薛玉安用再大的力气，也还是被他挣脱了。“嫣儿，你怎么了？”薛玉安不禁疑惑地问道。“你想通了，要我接你回府吗？就算成不了正房，我也一定将你风风光光的将你娶来将军府，此生待你最好。”
你真的这样想吗？景嫣抬头望着薛玉安，想起来那个背影瘦削的女人，连景嫣心里竟然也觉得有些心疼。玉安，我此生只追求成双成对的两个人永远在一起。为什么？男人不是都应该有三妻四妾的吗？当今皇子还有三宫六院呢，何况普通的男人？如果你不喜欢，那我便为你建一所大的庭院，你不去理会便是了。薛玉安不解地说道。可是，玉安，我不是那样的女人，我景嫣今生认定的男人，也就只有我一个女人。嫣儿，你真的这样认为吗？薛玉安惊讶中又带了不甘的追问。所以，你的意思，嫣儿，你要离开我吗？景嫣无奈地笑了。玉安，或许你还不懂我的世界，但这就是我。天底下的女人有很多，但是我却不和她们一样。我也就这样一个心愿，两个人厮守终老。嫣儿，我尊重你的心愿，恐怕我是不能今生独自一人陪在你身边了。虽然遗憾之极端，不过要是以后你碰见什么困难，只要我在，就一定竭力助你。我永远在你身后。薛玉安见景嫣心意已决，他也只能放手。或许让他追求自己最爱的才是最好的。也许景嫣说的对，他是真的不懂他的世界。薛玉安的眼底泛起苦涩。谢谢你，薛玉安。景嫣抬头，深深地看了他一眼，缓缓地说道。景嫣在将军府见过大哥之后，嘱咐了几句，便匆匆回了村。吴晓峰这段时间天天往宫里跑，宫里那个老家伙也不知道在筹划着什么，抓着吴晓峰商讨事情。好容易这天下了个早朝，本打算去看看景嫣，不成想却接到了薛玉安的传话，急匆匆赶去。你怎么了？薛玉安一个劲不说话，低头闷闷地喝酒，不管吴晓峰说什么也不听，也没有表示。吴晓峰看着薛玉安，眼中带着担心。薛玉安出事，景嫣也会担心的。薛玉安抬头瞅了瞅吴晓峰，我还没等说话，薛玉安就打了个酒嗝。我和景嫣嗝断了。说完一口喝掉手里的酒，把酒杯往桌子上一砸，眼里满是不解和疑惑。他不明白景嫣是什么意思，并且感到一丝丝的委屈。一个男人三妻四妾怎么了？手里酒杯也被他松开，任其流淌到地上。吴晓峰看到地上洒的酒，微不可见地叹了一口气。那算了。本来吴晓峰还想问问景嫣怎么样了，可看到薛玉安这副丢了魂的样子，也没再说什么。吴晓峰没再多问，把书放到书架上，架起来趴在桌子上一连酒的薛玉安就把他扔软榻上。薛玉安借着力不放吴晓峰，吴晓峰皱了皱眉，陪他坐在软榻上，想着景嫣和薛玉安，心里也不知道怎么总有一种别扭的感觉。眼前的人不光是自己的挚友，也是自己的情敌。薛玉安抓着他的胳膊就不依不闹地嚷着，我都不明白为什么他喜欢一生一世一双人。难道男人不该妻妾成群吗？吴晓峰有片刻的停顿，但却没说话，只听薛玉安自己在不停地说着，我要是早点遇见他就好了，也许我和他还会有未来呢。薛玉安躺在软榻上，手捂住眼睛。之前我还妄想着和他子孙满堂，现在看还都是笑话呀。薛玉安喝了酒之后，嗓音有些磁性，听起来倒是觉得有些可怜。原来景嫣喜欢一生一世一双人吗？也对，像她这样特有的女孩子，也该有一个甘愿守护她一生的人。那不知道她有没有这样的运气，可以守护她一生呢？薛玉安还在糊里糊涂地说着什么，吴晓峰也没多听，满脑子想的都是景嫣那张脸。吴晓峰心里乱得很，既然薛玉安和景嫣分开了，那是不是代表着他有机会了？可一想到景嫣当初那么果断地拒绝自己，毫不拖泥带水，想必是爱极了薛玉安吧。也不知道景嫣怎么样了。景嫣喜欢一生一世一双人，大概是因为她喜欢自由吧。被囚禁在深宫高院里，滋味也不好受吧。吴晓峰这么想着，似乎也知道景嫣为什么拒绝和薛玉安成亲了，只不过这怕是苦了景嫣。景嫣心里也不好受，
他搬了一把椅子放到院子里，院子里静悄悄的，凉风顺着衣领溜进去，给景烟片刻的清醒，冷了身也凉了心，能让脑子更好的运转思考。坐了一会儿，便起身回了屋。他以为他会好好的睡一觉，明天早上起来当作不在意，可没想到他会失眠，彻底的睡不着，又不能做其他事，只好躺在床上数数。当他数到300多的饺子的时候，他数饿了。吴晓峰这边安慰着薛玉安，一边担心景烟，他怕景烟太伤心了。可他这边事情太多，也抽不出来时间去看景烟。尽管满心焦虑，可没办法设下线下的事端，肆意而为。薛玉安失恋的感觉来得快，去得也快。虽然说一提到他心里还是难受，不过也没有当初那种撕心裂肺的感觉。这种自我安慰的速度令吴晓峰羡慕极了，给吴晓峰一种薛玉安没心没肺的感觉。当然，他也知道薛玉安不可能不在意，就凭当初酒后吐真言，那个哭劲就知道薛玉安动了真心。但是对他来说，可能景烟的影响度也仅止于此了吧，不会再多了。他心里别扭，可睡了一觉的薛玉安就像个没事人一样的。薛玉安和景烟的感情来得快，去得也快。虽然说俩人分开了，可是薛玉安为人正直爽快，也依旧把景烟当作朋友，只不过是一种特殊的朋友。薛玉安早就看出来景木南是个好料子，即使和景烟分开了，也没有把景木南赶出去，平时对景木南也很好。薛玉安觉得景烟很独特，虽然不知道为什么讨厌男人3妻4妾，不过他也佩服景烟这种追求自由的精神。那一夜，他想了很多东西。他和景烟本来就不适合，也许根本就不适合在一起。强扭的瓜不甜，没有共同的观念。即使他现在强求了，未来也不定会发生什么不好的事，已经不必要了。景烟想要平平安安的，他上一世过得太累了，他这辈子就想平平淡淡的过下去，一生一世一双人的那种，不想被束缚。薛玉安和景烟各怀心事，插在中间的吴晓峰却很担心他们两个。虽然一大部分是担心景烟，只有一点担心薛玉安。他不知道景烟怎么样了。据他和景烟一起待过的日子来看，景烟是一个人面冷心热、重情重义的人。想到景烟失魂落魄的样子，他心里也跟着难受起来，一阵阵的不得劲，让他没有一点心情能去好好的办事。再次来到将军府的时候，景烟是迫不得已给大哥送了些吃的，本打算快点离开，不成想却被刘氏和云氏给留了下来。如坐针毡的景烟好不容易找了个借口离开，刘氏和云氏带着孩子把景烟送到门口。景烟有些魂不守舍，大夫人叫了他好几声，他这才反应过来，对着几人灿然一笑道：“多谢各位姐姐的款待，玉安能有你们这样的妻子，也不知是几辈子修来的福气。还有这2个小屁孩，长得比玉安还俊，以后不知道又要迷倒多少少女呢！哈哈哈，答应姐姐哦，你们以后一定要乖乖的，听娘亲的话，不许再耍小性子了。娶了妻子也不能忘了娘，要好好孝敬他们。要是我以后得了空，就来给你们做你们最喜欢吃的桂花糕哟。”说着还摸了摸2个孩子的头，继续道：“好了，姐姐要走了，你们要是敢欺负你们娘亲，我第一个飞过来打你们屁屁。”云是年纪小，和景烟很是投缘，不舍得拉着景烟的手，祝福他以后常来玩。景烟谢过他的好意，便挥了挥手，很潇洒地转头跑了。其实只是旁人看起来比较潇洒，其中苦楚也只有景烟一个人知道。他明明心里那么难受，却不能表现出来。那些都是薛玉安的家人，他们对他都非常好，哪怕是第一次见面，他们也没有因为自己是薛玉安亲自带回来的女人而抱有敌意，甚至于挖苦他，反而很热情地招待了他，给了他如家人般的温暖。这么一个美好的大家庭，自己有这么忍心去破坏呢？回到村里，一连几天，景烟的心情有些低沉。对于薛玉安的感情，他谈不上是爱，想明白后才觉得，或许是习惯后的不适应。
不是农忙季节，小景有人照顾，景嫣便动了出去走走的念头，收拾了一些衣服和日常用品，背着药箱安顿好小景后，便打算出去散散心。吴晓峰匆匆赶来时，景嫣已经走了半个时辰了。小景独自在院子里劈柴，看到吴晓峰过来，立马放下斧头，起身迎上去，道：“吴大哥，姐姐刚走不久。”吴晓峰心急如焚，真想打自己一巴掌。平时自己怎么不多了解一下嫣儿？他这说走就走的性子还真是独特。他让小景不要太担心，自己回去找景嫣，然后立马往后山走去。先到了他的秘密花园，除了一地鲜花和飞舞的蝴蝶蜜蜂，没有其他的东西。吴晓峰因为不浪费时间，立马去了他其他常去的地方，把后山的每一寸角落都进行了地毯式搜索，还是什么都没有发现。他一边大口喘着气，一边埋怨自己不够了解他，没有注意到脚下被一个凸起的石子绊倒了，摔了个狗吃屎，一身锦衣华袍都被弄脏了，要多狼狈有多狼狈，完全没有了平日里潇洒公子的模样。一个人躺在泥地上自怨自艾，忽然看到树上绑了一根红飘带，上面还写了些什么字。一个鲤鱼打挺起来，从树上摘下那根飘带，展开，上面写着“面朝大海，春暖花开，景烟流”。吴晓峰松了一口气，真是不幸中的万幸，得亏自己摔了一跤，不然还发现不了这线索。从这里出发去看海的话，只能往南边走。既然是散心，那肯定不会走官道，太险的路也是断然不会走的。那就只有一条路了，迷幻森林不仅可以到达海边，还有各种各样的草药。他那么喜欢伊犁，一定不会错过的。吴晓峰也确实猜得不错，景嫣就是打的这个主意。他一边走一边采药，还遇上了一个商队，只因皇帝出游占了官道，他们只得从迷幻森林里穿过去，没有带护卫，临时雇了一些佣兵，都是不怎么厉害的，其他的都是些手无缚鸡之力的商人。所以有人负了伤，正巧遇到在采草药的景嫣，便以为他是这附近的人家，问道：“姑娘，你可是这附近人家？可知道这附近有没有医馆？”景嫣摇了摇头道：“我不是这附近人家，迷幻森林地势险恶，一般也不会有人把医馆开在这里。我倒是略通医术，若是不嫌弃的话，我可以帮你们治疗一下。”商人看到这么一个年轻的小姑娘，居然说会医术，那肯定是不相信的。正想说算了，受伤的那位老者却缓缓开口道：“我不嫌弃，我平生第一次见这么年轻的医者。要是你再不给我处理一下这伤口，我怕是也走不出这迷幻森林了。你也不要有压力，我一个糟老头子死了就死了，也不关你什么事，怪就怪我命数尽了吧。现在可少有你这么洒脱的老人了，就冲着你这么信任我，我也觉得不会让您失望的。”说完便从肩头取下药箱，打开，先检查了一下老者的伤口，然后拿出棉花、酒精、钳子等一系列清洗伤口的东西。这是被某种毒草割伤了，因为拖的时间有点久，又没有处理，伤口化脓，他已经发烧了。中毒意识其实也不是很清楚，估计老人平时身体还不错，要不然也不能伤成这样，还能够说话。配解药加处理用了整整1个时辰，景嫣累得靠着一棵树就睡着了。醒来之后已是第2日清晨，老者已经不发烧了，脸色还有些苍白，还要吃点补药调理一下身体，但是已无大碍。那些个商人都很感谢景嫣，在得知他独自一人来到迷幻森林时，都表示要让他加入商队一起走。毕竟一个女孩子出门在外不安全，人多一点也热闹，还答应给他佣金，来答谢他医好了老者。景嫣自然就答应了，一举两得的事情，何乐而不为呀？一行人在迷幻森林已经走了3天，一路上吃着干粮，看到野鸡野草什么的就弄来换换口味。有了景嫣的加入，也能顺利地避开毒草毒虫。这群唯利是图的商人也对这个勇敢的小女孩非常欣赏。这天早上，万里无云，
阳光暖融融地照在众人时候身上，鸟清脆的叫声让人莫名的心情愉悦，大家有说有笑。景嫣却总觉得平静之下隐藏着危机，颇有山雨欲来风满楼的感觉。但是或许是因为这几天的路途虽轻松，但还是消耗了他很多精力，让他有些许疲惫，也就没有在意这种异样的感觉。突然，密密麻麻的竹木剑从天而降，佣兵们也顾不得雇主了，急忙四处逃窜。商人则已经很快地躲到装货物的箱子地下。外围的人只听得林中的鸟扑腾着翅膀，叽叽喳喳地飞出林子，却不知林中发生了什么。其实早在商人进迷幻森林时，这群山匪就已经盯上了他们的货物。景嫣的加入更是加剧了他们想劫财劫色的欲望。毕竟迷幻森林这种危险的地方，一般不会有女的来，要来也是些凶悍的女罗刹。山匪武功又不高，靠的就是人多势众，他们打不过也不敢惹这些女的。好不容易遇上个好看的女人，自然不能放过。佣兵们逃的逃，伤的伤，只剩下一群手无缚鸡之力的商人。山匪这才冲到商队面前大叫道：“此山是我开，此树是我栽，要想从此过，留下买路财。”景嫣一听这么老套的词，扑哧一声便笑了出来，道：“没想到这里的山匪还蛮可爱的嘛。”那人对着景嫣吼道：“我可是这山寨的三当家，少废话，男的杀了，钱都带回去。至于这个女的嘛，就待会寨里给我们寨主当压寨夫人好了。”景嫣冷哼一声，一群小小山匪竟敢口出狂言，想把本姑娘帮会去做压寨夫人，那就看你们有没有那个本事了。说完，两方便打作一团。景嫣没有趁手的武器，便随手捡了根树枝。他前世可是个杀手，这种场面见得多了，如家常便饭一般，利落地干倒了冲上来的人。奈何他们人实在太多，倒下一批又一批人冲了上来，车轮战任谁都受不了啊！何况景嫣这副身子本就孱弱，这几天的赶路本就体力不支，现在更是雪上加霜，寡不敌众，被他们制服了。眼看其他人都倒下了，山匪也准备收手，叫喊之人把景嫣往肩上一扛，招呼着小弟把那一车车的货物拉回山寨，便哼着小曲先回山寨找寨主讨赏去了。心想，带回来这么个极品美女，不知道寨主会给自己什么赏赐。要是能让自己当三当家也不错，这样就不用整日里受陈彪那个头脑简单、四肢发达的壮汉的气了。一想不对劲，立马又把景嫣扛到了客房里，找来寨里的医者给他疗伤，特意找人快马加鞭赶去镇上买了一套合身的衣服，还有一些胭脂水粉。景嫣醒来时已经到了晚饭时间了，外面灯火通明，热闹极了。山匪们今天抢到了不少金银珠宝，准备开一个酒会庆祝一下，杀鸡宰羊，做了风景的晚餐，开了数十坛女儿红，相约不醉不归。顺便也为今天寨主娶了个压寨夫人庆贺一下。所以景嫣刚醒过来，一直守在床边的丫鬟便给她穿上了火红的嫁衣，又把她拉到铜镜前给她化妆。她本就生得漂亮，淡淡的上一些粉，描个眉，抿个唇，就已经很美了。如今这身嫁衣衬得她更加娇艳欲滴。丫鬟一边画一边开心地道：“不知道陈涛那小子哪里找来这么漂亮的姑娘？你看看，和我们家寨主真是郎才女貌，天生一对。我和你说呀，我们家寨主虽是山匪出生，可是他可是饱读诗书，跟那些个只会用蛮力解决问题的山匪可不一样。你算是修了8辈子的福气才能遇上他。你们要是平时景嫣遇上这么多嘴的人，必定一个巴掌呼上去，让他闭嘴了。可惜现在他身在敌营不说，还被迫服下了软骨散，现在浑身上下除了嘴还能稍微动一动以外，就像瘫痪了一样。一个女孩子家家的，怎么会出现在这个山寨里？不会也是被抓进来的吧？景嫣实在是太无聊了，只得和这个叽叽喳喳不停的小丫鬟唠起嗑来。听景嫣这么问，她顿时来了兴趣。我告诉你，这里原是个村庄，
贪官污吏不知廉耻，收取沉重的赋税。我们就是种田靠天过日子，老天赏饭吃的，庄稼收成不好，只得变卖用来抵税。想自力更生，不受朝廷控制，来了这迷幻森林，安营扎寨已有几代人。景烟静静停着，可恨之人必有可恨之处，古话是没错的。吉时已到，景烟被扶着出了客房，一路带到正厅，小弟都坐在下边。地位越高，席位便离寨主越近，而寨主则坐在正中一个藤条做的椅子上，上面铺了一块虎皮，坐着的人虎背熊腰，丝毫没有那种所谓的气质，甚至有点猥琐。众人见到新娘子君，眼前一亮，纷纷呆住，随即一阵口哨声响彻耳边。陈涛马屁拍得最响，大叫道：“祝贺寨主喜结良缘，抱得美人归！”其他狗腿子立马大声附和。景烟被迫拜堂行礼，随后便被送入了洞房。空荡却隐隐散发着腐臭味道的房间，令景烟格外厌恶。外面那此起彼伏的叫喊声，听来只觉刺耳。景烟伸手脱掉身上的嫁衣，丢弃一旁，房内走一圈，发现除了窗户外，竟没有一个可以藏身之处，更别说是逃跑了。这时候，一阵细微的敲击声响起，景烟提防着朝窗户望去，却隐隐看大了一张熟悉的脸。小峰，吴小峰费了9牛2虎之力才找到这里，本以为难免会受点伤，没成想这帮把手简直如同纸老虎，不费吹灰之力便可轻易解决。景烟没想到吴小峰居然能找到自己，他很惊讶，也感谢吴小峰的帮助。虽然景烟自己也能解决掉山匪，就是有点费劲。吴小峰看着沉默不语的景烟，眼里满是心疼，想要去安慰景烟，却不知该怎么说。过来，吴小峰推开窗户，朝景烟伸出一只手去。景烟眸子亮了亮，随即便跑了过去，直接将景烟横抱起，飞身跳下，稳当落地。二人趁机逃离了山寨，进入安全区。俩人并排走着，景烟开口打破了尴尬：“你怎么找到我的？”景烟压制不住自己的好奇，他明明谁都没有告诉，难道是小景？也是，小景和吴小峰2个人关系那么好，是小景告诉的也对。吴小峰在心里想着措辞，却不知道早就被景烟猜到了。别看吴小峰平时说话对人嘴皮子叫个利索，可景烟一问他问题的时候，就支支吾吾说不出话。景烟侧过头看向吴小峰，吴小峰轻皱着眉头，不知道在想什么。我去你家了，听到你出去的消息，我很担心你，所以就跑过来找你了。吴小峰平时一个口齿伶俐的人，现在说话一顿一顿的。景烟扑哧一声笑出来，吴小峰有些惊讶地看着他。景烟眨了眨眼睛：“那你怎么找到我的？”吴小峰有点不好意思地抿了下嘴唇：“听到你出来的时候，我问小景你去哪了，小景说你要去散散心，我想你应该是来这边了，结果还真的找到你了。”看着吴小峰，吴小峰对他是真的好，他不知道该怎么报答。为了缓解尴尬气氛，吴小峰一边走一边变着花样逗景烟开心，景烟也是笑了一路。吴小峰看着景烟笑的样子，心里也是开心的不得了。他觉得应该换一种方法，如果景烟不愿意的话，那他就偷偷的躲在后面，只要他不受伤就好。其实我可以自己对付他们的。趁着这个机会，吴小峰直接提议：“那你带上我，2个人总比1个人好，起码我能保护你。”吴小峰的理由让景烟无法拒绝。没错，1+1大于2。那你乐意跟着就跟着吧，有吴小峰在身边保护，景烟安心了不少，人也愈发开朗起来。话说，你身为吴家嫡子，就这么跟我一起出来，真的好吗？这个问题景烟一直挺好奇的，只是他觉得他们之前的关系也没有多熟，便没多问。如今他们相处了那么长时间，也算朋友，正好一路也挺无聊，景烟就问出了这个问题。吴小峰挑了挑眉，略带潇洒地回道：“无事，我父亲还在，他能人多劳。”
我正好抓紧时间出来走走看看，说不定以后都没机会了。噗！景嫣忍不住轻笑一声，满眼兴趣。你这么说，你父亲就不怕你父亲将你给拎回去？反正他又不知道。吴晓峰表示自己毫不在意，话音刚落，却仿佛突然想起来什么一样，古怪地看了景嫣一眼。你问这个做什么？景嫣饶有兴致地看着吴晓峰。万一我哪天兴致高涨，便将你的想法告知你父亲。哈哈，吴晓峰话低低一笑。二人来到一处镇落，热闹的大街此时却聚集了一堆人。只见身着一翠绿色服饰的小姑娘跪在路中间，脸上满是惊恐，泪水连连，身子亦不停发抖。明明如此害怕，却还是使劲拽着她边上一灰色粗布衣男子的右腿，小嘴喃喃：“求求你，求求你！”哼，求我也没用。男子脸上尽是不耐烦，不停地挥动腿，想把她给蹬出去。可谁料到那姑娘拽的竟是如此之紧，硬是撑着没被他给蹬出去。他顿时一阵气闷，大声对着一旁几个男子喊：“都愣一旁干嘛呢？还不快将他给我拉起来！”被男人这么一喊，围观几个男人才堪堪回过神，赶紧上来拉他。虽然姑娘的劲也不小，但怎么可能是几个大男人的对手？方才被姑娘拽住腿的灰衣领头男子咒骂几声，朝他脸上吐了一口吐沫，怒气冲冲地叫嚣：“贱人！之前进那地方的时候，想必你就应该清楚，想逃可能吗？你该知道后果的。今日说什么都救不了你。”被两个男子钳制着的姑娘哭得更凶了：“我真的不是要逃跑，你相信我，我只是……”话还未说完，便被灰衣男子不耐烦打断：“这话你都说多少遍了，我听着都嫌腻。不管是何理由，你出去是事实。今天的惩罚你是逃不掉了。”周围围了一圈百姓，看着强势的灰衣男子与柔弱的姑娘，便是一阵议论。可始终没有一个人上前为那姑娘求情，每个人对此的态度都是事不关己，高高挂起。姑娘见此情形，堪堪止住了泪水，眼中不含一丝光彩，显得有些生无可恋。后果她当然知道，只是她不甘心罢了。只见她神情肃穆，泪眼朦胧：“我只是想救爷爷，有什么错？只可怜如今孙女儿即将离去，您老生病了却无人照料。”眼看着姑娘就要被拉进道路一旁的倚红院中，景嫣与吴晓峰终于看不过眼，想要出面。等等，所有目光聚集到吴晓峰和景嫣身上。景嫣毫不在意，上前淡淡开口，没有一丝一毫的拐弯抹角：“这姑娘我要了，说吧，赎金多少？”灰衣男子扫视一眼景嫣，没有说话，却是看向了他旁边的吴晓峰。他谄媚地笑着，弓着腰：“这位大爷。”景嫣并没有刻意打扮，穿着一件布衣，头上亦未戴任何首饰。男子属于市井小民，看见这打扮又怎会在意他？而吴晓峰便不同了，他身上穿的都是锦衣华服，虽显得风尘仆仆，但依旧不掩其风姿。就算是傻子也看得出来他不简单，也难怪灰衣男子如此毕恭毕敬了。吴晓峰瞥了一眼男子，并未说话，只是从腰间掏出一袋银钱，丢到男子手上。银钱袋鼓鼓，不用打开看也知道肯定不少。灰衣男子没有犹豫，利索地命令人松开姑娘，高兴离去。对于他来说，一个无貌无才的姑娘换那么一大袋子银钱，十分划算。景嫣气势一收，变得温和无比，笑问姑娘一些问题，才得知原来那姑娘父母早亡，只与爷爷相依为命。爷爷年纪已大，病来如山倒，可家中又没钱给爷爷看病。她是女孩，要是赚钱便只能被迫卖身。她一直给人干活，刚才不过偷偷出来，想要通过这一个月挣的钱，看看能不能给爷爷看病。可谁知被人发现，硬拉着她回去接受惩罚。景嫣最是见不得这种，心生怜悯，同时也将求助目光投向了吴晓峰。吴晓峰自然明白景嫣的性子，默契拿出银钱，这封建世道，姑娘想要救爷爷，却只能卖身。
底层人民的生活竟如此艰苦。景烟带姑娘走远后感慨道。令景烟意外的是，在他说完后，吴晓峰附和了一句，同意了他的话。要知道，吴晓峰可是富贵人家，说这些不反对都算是好的了，竟然还同意了。景烟头一次如此认真地看了一眼他，觉得他还是没有真正认清过他身边的这个男人。俩人帮助了小姑娘之后，又继续往前赶路。景烟心里的那些委屈也被吴晓峰一点一点搬出去，找个客栈住下吧。景烟转头去看吴晓峰，忙活了这么久，他累得腰疼。吴晓峰也是这么想的，倒不是他累了，他看出来景烟的疲惫，点了点头。俩人进了一个客栈，要了2间上房，顺便点了几个菜。你能吃辣的吗？怕不能吃辣，特意问了问他，才知道吴晓峰喜欢吃辣。能，最好多来点辣的。碰巧吴晓峰也是个无辣不欢的人，俩人凑在一起，桌子上除了白米饭，就是一大桌子红彤彤的菜。景烟看到菜上来的时候，眼睛都直了，特意点了上辈子他经常吃的麻辣水煮鱼。来这儿的时候，他早就想尝尝，可惜一直没有时间。吴晓峰也喜欢吃麻辣口味的，景烟和吴晓峰也没客气，看着桌子上的食物就开始动手。俩人吃得正过瘾，就听到外面一阵吵闹声。本来没有太在意的，只不过砸在俩人面前的木板子告诉他们2个人不管也不行。俩人还没等起身出去查看，便看到一个看起来50、60岁的老爷子，脖子上挂着一个围裙，手里拿一个大砍刀。跑进来的男子贼眉鼠眼，30岁左右，肯定就是你偷的，诬陷别人。满头白发的老伯气势汹汹，拿着刀指着小偷，气得脸都红了。小偷缩了缩脖子，眼里带着点害怕，毕竟这地方不好脱身，真让人沾上还没有办法。我偷什么了？你倒是说呀！小爷像是能偷你钱的人吗？小偷咽了一口口水，似乎想要靠着周围的众人脱身，一点一点地往客栈外挪动。一定就是你偷了我的钱，我的钱放在那儿好好的，我切一块猪肉的功夫就没了，那周围就只有你一个人缩头缩脑的晃悠。老伯气得浑身发抖，拿刀的手也不稳。景烟和吴晓峰看着眼前这出闹剧，俩人不约而同皱眉。景烟放下筷子，走到一位老妇人身边：“大婶您好，我能这是问问发生了什么吗？”景烟面善，说话也懂礼貌，大婶自然对他有好感，用手指了指那位老伯：“喏，那个呀，是我们这儿的一个杀猪的，前几年儿子出去打仗，就剩他和他老伴，俩人也是穷，就养了几头猪凑合过日子。”景烟点了点头，他继续说下去：“至于那个，我们村里村外远近闻名的无赖，能偷能抢，坑蒙拐骗的都干过，连小孩子的糖他都抢过。”阿姨说这话的时候，脸上带着厌恶的表情，周围人也是同情老伯厌恶小偷，小偷却当作没事人一样的，继续和老伯周旋，试图找个地方跑开。“那你们为什么不报官抓他？”大婶叹了一口气：“姑娘啊，我们也想报官，可这官府的人都被他贿赂的当作没看见一样，他和官府同流合污，报不报官都一样，没人会管他。”果然，不管在哪里，只要有人就会有腐败。那老头也是难，他老婆子前几天得了病还没钱治，就等他的儿子每个月捎回来一点钱，和卖猪的钱过日子。这不刚才一个转身的功夫，大半天的辛苦钱就没了。景烟心里突然产生一种厌恶的心理，不光是对这个小偷的，还有对其他包庇的人的厌恶。在大婶看戏的时候，他偷偷溜回来，把事情告诉给吴晓峰。吴晓峰听完之后皱了皱眉头，他也没有想到如今的世道会是这个样子。去帮忙吧。他知道景烟是个面冷心热的人，这边的老伯急得都快要哭了。他家老伴的药刚好到今天，他就指望着今天买的猪肉钱给他老伴买药，不能断药啊。可是这钱却被人拿了不说，还是明目张胆的。景烟看不下去了，拉着吴晓峰往外面走。老伯似乎看出来吴晓峰不是普通人家的公子哥，
跑到吴晓峰面前：“大好人呐，求求你了，帮帮我这个老头子吧，这可是给我老伴救命的钱呐！”老伯上气不接下气，捂着心窝子看向吴晓峰。吴晓峰也没让老伯失望，转而看向小偷。小偷也看出来吴晓峰气度不凡，当下有点心虚，不过想到他也没有什么把柄，底气也硬了一点。你说你没偷钱？吴晓峰看向小偷，小偷眼睛四处瞄着，就不再看吴晓峰。周围的众人看着一幕，也知道小偷今天怕是跑不了了。你有什么证据证明我偷钱了？我还说他诬陷我呢。小偷偷偷地往后退了几步，吴晓峰直接大步追上去。小偷没有吴晓峰高，踩到吴晓峰的肩膀。小偷仰头看他：“你想干什么？”小偷的气势逐渐变弱，他也没有想到今天碰见的这根钉子这么硬。没什么，就想证明一下，你偷没偷钱？吴晓峰一脸人畜无害的笑意，周围有几个姑娘都看花了眼。我说没有就没有。小偷似乎还想逞强说话。吴晓峰回头问大伯：“大伯，请问您丢的钱袋是什么样子的？”大伯回想了一下，一个紫色的，上面还有花纹，旧的不成样子了。那是俺老伴当初送给我的。小偷握了握手里的袋子，那是一个红色的袋子。听到老伯的这句话，小偷的底气瞬间上来了。看好了，我的袋子可是红色的，他丢的是紫色的，跟我可没有关系。没等说完，钱袋子就被吴晓峰从他手里拿出去递给老伯。老伯感动的是一把泪差点哭出来。哎，你干甚？小偷没等说完话，就被吴晓峰一个手刀劈下去昏倒。刚才吴晓峰告诉景嫣，让景嫣告诉大伯的钱袋是紫色的，好引诱小偷上钩。果不其然，自己上钩了。吴晓峰带着讨赏的眼神看向景嫣，景嫣不好意思地躲了过去。吴晓峰还是很聪明的嘛。景嫣和吴晓峰解决掉那个姑娘的事情之后，继续往前走。还没到目的地，不能停下。一路上也遇见了不少这样的案例。吴晓峰大展身手，对景嫣的百般呵护，让景嫣平静的心起了一丝波澜。将近半月的路程，吴晓峰都在变着花样让景嫣开心起来，有时候还会特意给她制造惊喜。和吴晓峰在一起，景嫣感觉超开心。看着吴晓峰嘴角那一抹明媚的笑意，景嫣感觉他本来灰色天空被涂上了颜色。走了这么久，要不要歇一会啊？吴晓峰看向景嫣，看到景嫣嘴巴上的皮有些干裂开，解下水袋递给景嫣：“不用，天还没黑，再多走一会，明天大概就到地方了。”景嫣冲着吴晓峰笑了笑，接过水袋，仰头倒在嘴里。阳光下，景嫣嘴角那一条水痕带着金色的光。吴晓峰看呆了眼，俩人紧赶慢赶，可算在第二天太阳快要落山的时候到了地方。水波荡漾开，泛起火红色的波浪，海水湛蓝。景嫣用手划着一捧一捧干净的水，踩在软软的沙子上。周围偶尔有几只小螃蟹横气十足地走过去，周围的渔民都开着渔船回来，脸上带着丰收的笑意。懂的人一看就知道今天的收获肯定不少。吴晓峰在一旁宠溺地看着手中那一捧水，再看向一旁静静矗立的吴晓峰，景嫣的心里顿时豁然开朗。几只单飞大雁扯出一条余晖，洒下温暖。周围的渔民该上岸的都上岸的，一股大海特有的味道扑面而来。吴晓峰蹲下来，和景嫣蹲在一起，然后霸道地把景嫣的脸掰过来。景嫣一脸懵逼，你后面的话还没说出口，便听到吴晓峰用他那少年特有的富有磁性的声音说：“我饿了。”景嫣无言，或者说被吴晓峰气到了。俩人在海边待了一会，偷偷地捡了几个色彩斑斓的贝壳回去。这时，景嫣和吴晓峰悲哀地发现，这个小镇上没有客栈，所有人都靠捕鱼为生，自成一片小天地。吴晓峰绷着一张俊脸，想要去问问有没有可以收留他们一晚的。看着吴晓峰的脸色，结局当然是没有。
景嫣看着吴晓峰吃瘪的样子，笑得直不起来腰。你别笑，憋回去。吴晓峰看向景嫣，景嫣抬头瞥了一眼吴晓峰，几根贴耳的发丝末梢随风摆动，眉头皱着，看起来好不可爱。好，我不笑，我俩快找个地方吧，天黑了就不好了。毕竟他可不想在外面被蚊子咬得一身包。吴晓峰点了点头，景嫣随即起身，你敲这家，我敲那家，男女搭配干活不累。您好，请问。啪的一声，吴晓峰的话还未说出口，面前的门重重地被关上，难免碰了一鼻子的灰。几次敲门无果，当地的人防备心很重，面对两个完全陌生的面孔，一个个都不想去惹麻烦，直接拒绝，丝毫不留情面。景嫣敲门的这户人家是一对小夫妻，男的个子不算太高，比吴晓峰矮了一点，女的长得温婉贤淑，景嫣一下子就有了好感。吴晓峰看到景嫣这边似乎可以借宿，便小跑过来，站在景嫣面后，充当背景板。您好，我们误闯此地，多有打扰。因为之前没有打听过这边的习俗，也没准备东西，不知道能否在您这儿借宿一晚。景嫣面带笑意，那女主人一愣，点头笑了笑，当然可以，我们家刚好空出了一间房子，快进来吧，快进来吧，外面冷。说完，女主人拉着景嫣和吴晓峰就往里走。女主人坐在客厅里，让男主人去取酒。哎呀，你可不知道啊，我们这边老长时间没有个新鲜人了，没吓着你们俩吧？女主人热情好客，拉着景嫣的手。我姓秦，你大哥也姓秦，我们也是你们这一路走过来了，别害羞，就当自己家一样，你们直接称呼我秦姐得了。看到秦姐眼里的星星，就知道秦姐误会她和吴晓峰的关系了。秦大哥走了过来，看着秦姐只穿了一件单薄的衣服，不由得挑眉，你怎么就穿这么一点？快回屋子多穿一点，天越来越冷了，别把你给冻坏了。说完，秦大哥把挂在墙角的一件大袍子给秦姐披上，秦姐的脸顿时红了起来。秦姐眼里满是娇羞和爱意，秦大哥把秦姐搂在怀里，景嫣和吴晓峰对视一眼，彼此都羡慕起这种爱情。秦大哥扭头问道：我说，你们小两口看样子也是反抗家里偷偷跑出来的吧？吴晓峰一听突然乐了，而景嫣却有点尴尬。秦姐似乎看出什么，轻咳一声，你别什么话都说，万一人家还没成呢。话虽然是这么说，不过秦姐和秦大哥眼里的打趣显而易见。此番打趣，使得景嫣和吴晓峰之间的气氛愈发尴尬起来。景嫣和吴晓峰吃完饭，秦姐早已经将两间客房收拾了出来，各回各屋不久，景嫣有些睡不着，跑到院子里才发现头顶的星河璀璨，是哪里也不曾见过的一种震撼。忽而想起吴晓峰，转身来到隔壁，行至房门外，轻声而问道：睡了吗？景嫣清脆的少女音在吴晓峰门前响起，吓得吴晓峰一个哆嗦，差点从床上滚下来。我在。吴晓峰得知景嫣在门外，迈着两条大长腿，三步并作两步，穿上衣服，扣子还是松松垮垮的，急忙伸手推开了门。那个，你有时间吗？景嫣怕打扰到吴晓峰，有些不好意思，所以先问了问，有什么事儿吗？吴晓峰一脸疑惑地看着景嫣，景嫣只觉手心微微渗出一层细密汗珠来。我们两个能在一起试试吗？景嫣咽了下口水，脸颊有点红。说实话，这种事情她只能够在心血来潮的时候才说得出口。这2天她是想明白了，也感觉到吴晓峰对自己的感觉，她并不讨厌这种感觉，却反而很喜欢。她可能真的喜欢上了吴晓峰，现在时间人物都刚刚好，自己又为何不去试一试呢？景嫣这边将心里话倒了出来，而跑出来的吴晓峰倒是懵逼了，半晌才反应过来。他说他喜欢自己，揉了揉眼睛，顺带掐了把他自己的脸，清晰的痛觉传来，都是真的。吴晓峰难以置信地看向景嫣，
把景嫣看得都不好意思了。你再说一遍。吴晓峰的困意顿时全无。景嫣有些尴尬，毕竟这种事情向来不是由女孩子先提，她的反应着实令景嫣有些意外。可是下一秒的吴晓峰却一把将景嫣抱起，真真切切诚恳回道：“我也喜欢你。”高兴之余，竟抱着景嫣转起了圈来。好了好了，你把我放下来。景嫣又是好笑又是无奈，吴晓峰这才把景嫣放下，偷偷亲了一下她的额头。这下翻过来，倒让景嫣蒙圈了。吴晓峰拉着景嫣的手，放在嘴边亲了一下，紧紧握住。我喜欢你很久了，谢谢你给我这个结果。月光下，吴晓峰那张脸那么认真，景嫣伸手情不自禁地摸了摸他的头。这一刻，吴晓峰乖得像一个巨型犬一样。自那晚之后，吴晓峰变成了奶狗一只，不管什么事都要征求他的同意，能不让景嫣忙活的就绝对不让景嫣忙活。景嫣想要吃什么东西，哪怕远在天边也要给他买回来。景嫣表示很受用，体会到了王后般的待遇。吴晓峰一心一意照顾景嫣，秦大哥和秦姐因此吃了不少狗粮。可以说是随叫随到的吴晓峰，对景嫣百般宠溺，把景嫣当作公主一样的宠着，天天旁若无人的秀恩爱。秦大哥、秦大姐这对小夫妇表示承受不起，要不我们去抓鱼吧。这天，景嫣想出一个点子。景嫣看着吴晓峰那副欲言又止的模样，像是猜到什么一样，直言道：“我们2个人去，不准你一个人去。”吴晓峰低低一笑，点头答应。要是换作在前几天，他一定不会让景嫣受一丁点累。而此时景嫣满脑子想的都是如此捕鱼。现代时的捕鱼工具先进完善，而他们除了2只肉手外，竟没一个趁手工具。和吴晓峰来到河边，由于摆尾，像是对2人示威，被激起了好胜心的景嫣，直接带吴晓峰钻进林子里，折了几根细枝摆成网状，再用结实草叶将2头扎起，勉强做了个简陋的木网。工具虽是简陋，但对这条河里的鱼儿却格外受用。几个回合下来，2个人湿漉漉地盯着岸上3尾蹦蹦跳跳的鱼儿，相视笑了起来。带着战利品回到秦姐家，秦姐格外高兴，将几条鱼做了几道大菜，4个人美美的吃了一顿。故事未完待续，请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将持续更新，点赞越多，更新越快。完整版可关注频道播客。我们下期视频再见。